大家好，那我想我们就正式开始。因为已经说是这个大家可以一面工作一面听的背景音乐，然后所以我有一个线上的聊天室叫 slido.com，然后如果大家用手机或者是用笔电把它打开的话，它会要你输入一个频道，那那个井号不用打，只要打 fish 就好了，然后就会跑到这个聊天室来。那在聊天室里面，随时就是想要问什么问题啊，或者是这个希望我接下来简报讲什么啊，或者是有什么想要交流的啊，或者就只是想要聊天都可以这样。所以就是因为我们通常在演讲的时候，底下很少会有人愿意举手打断演讲，所以我想说用一个方式让大家能够就是参与这样子。那因为毕竟是2小时的时间，所以如果大家一直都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话，那我就会按照这个简报从头跑到尾，就当做听一个 soundtrack 一样。那但是当然还是希望说尽可能就是大家如果听到有什么想法啊，想听到什么别的啊或什么之类的，都在这个上面提出来。那这样子的话，我从手机上可以直接看到。好，那我就不多说，我就开始了。今天很高兴到这边。那我理论上是本来以为是来这边演讲的，那但是后来就被推坑，现在也变成评审了。然后那但是因为我其实这是第一次当黑客松的评审，所以其实花了蛮多的时间看这次黑客松的题目，然后以及大家就是在昨天在 call out 的时候跟很厉害的 call out 老师讨论的各种题目这样子。那所以这次评审的因为我不是这方面的专业，所以我这方面我能够做的事情只是帮大家看说，诶，如果接下来别人要接你们的 code，要接大家的 code 继续开发下去的话，它实际上有多容易或多困难。就好比像那个专案的 README 有没有写清楚啊，或者是说接下来的 to do 有没有写清楚啊，或者是说在我机器上我能不能真的 build 起来啊，等等的这些部分。那我想我也只能管这个部分，因为比这个多的我其实也不是真的很懂这样子。那之所以我比较关心这个部分，是因为我大概这20几年来都是在做开放源码的工作。那开放源码其实也是这次活动的一个主题嘛。那它就是说，我们大家都抛弃掉自己一部分的著作权。那抛弃掉著作权换得的是什么呢？换得的就是说，你可以省掉你去告别人的时间。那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告别人是很花时间的。那所以我一开始就讲清楚说，别人拿我的东西去用，可以随便怎么用，只要他用相同方式，也试出让全世界的一起使用，这是今天比赛所采取的这个叫做相同方式授权嘛，SA，就叫 share alike 的这种授权。那这个一开始讲清楚，等于是把游戏规则讲清楚，大家就不用花很多时间去想说，哎，我有没有侵权啊，怎么样？那大家的想法就可以比较聚焦在一起合作，而不是说谁有没有侵犯到谁的权利。那另外就是我也常常被叫做公民黑客。那公民的意思其实就是我比较关心这个社会，用我擅长的方式来关心这个社会。我们待会看到很多例子。那黑客的意思其实就是黑客松里面的黑客的意思。它通常我们就叫做 thinking out of the box，就是你本来有一个习惯做事情的方法，解决问题的方法，但现在你碰到一个新的情况，那黑客的意思就是他可以忽略掉旧有的那个做事的方法，他可以想出一个全新的方法、创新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那这个方法有时候是合法的，有时候不合法，那是完全另外一件事情哈。那所以说，在这个过程里面，就是一直在跟这个社会对话，然后再跟这个社会学习。我是1994年出社会嘛，然后2013年就退休了，就是等于工作了20年。那我在退休之后，就跟一般退休的人一样嘛，很多退休人就是参加什么慈济啊，或者是其他的这个台湾蓬勃发展的，我们叫做第三部门，就是有别于公部门跟私部门的志愿部门，就大家都是自己玩兴趣好玩的志工这样。那但是因为我们是采取开放源码的方式来做志工的活动，那我们的我参加的不是我发起的，是我2013年才参加的一个社群，叫做临时政府 GLINV。那这个社群的一个特色就是，它任何时候你觉得政府的网站你看不顺眼，你就不是骂他，而是说你自己做一个更好的。那所以举例来说，我待会儿会讲，就是说我看教育部的字典网站不顺眼，所以我们就一起做了一个更好的，叫做盲点。那但是因为我们是抛弃掉著作权，所以说盲点的这个工作，事实上呢，不管是政府机关，不管是学界，不管是就是私部门，其实都有在使用。所以我虽然退休了，仍然是这些地方的顾问。那所顾问的性质，其实就是教导他们说怎么样透过开放源码跟整个社会对话，然后跟整个社会一起协作这样子。好，
那我自己是1989年开始学程式设计，那当时我是8岁。那我8岁的时候开始学电脑的时候，其实大家都是那时候开始接触个人电脑，就是比较年长一辈的朋友啊，应该都是那时候开始接触个人电脑，就小教授啊、苹果兔啊这些。那但是在当年那个年代里面呢，其实也有另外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数位相机第一次使用。那第一次使用是在1989年的5月到6月，在北京。那在北京当时有一个学生运动的事件嘛，那就是他们在那边争取民主啊等等。那我爸当时是第一次拜访北京，然后就莫名其妙碰到这件事情，然后他就变成了驻天安门的记者这样子，然后所以他也是参加了学生运动，然后6月1号回来，他还好6月1号回来了。那因为6月4号就发生这个比较悲惨的，就是6.4天安门事件。那在那个之后，他的研究方向就改变了，他就去德国念政治博士。那他研究的论文就是在天安门学运里面的人际关系，是他论文题目。那为什么去德国做？是因为当时有很多学生，就在天安门的学生都逃到法国或者德国。那其实他们也都才20出头，其实是非常年轻的学生，所以就是在那边继续完成他们的学业。所以结果我爸跟他们去德国之后，又碰到了柏林围墙的倒塌这个事件。那当然就没有那么暴力，因为他们就是不想要重蹈覆辙嘛。那我们知道，隔1年台湾就发生了野百合，然后就是戒严，然后就是变成现在大家习惯的这样子一种民主的环境，其实也没有多久而已。这样，那所以在这一段过程里面，就是我去德国陪我爸念博士的时候，其实因为他的就是论文的题目是那样的关系，所以我们整天就在跟那些民运分子讨论这个为什么他们抗议这个镇压，然后失败了，那下一次怎么做可以更好，等等的这种很奇怪的问题，这样。好，那然后那后来呢，我回台湾是1993年，回台湾之后呢，就发现诶，有一个新的发明叫做 Wide Web。那 Wide Web 它当时是一个非常radical、非常激进的一个东西。在有 Wide Web 之前，我们大家都是玩 BBS，其实现在很多人还是在玩 BBS。那在 BBS，它就比较是像解严以前的状况，就是你有一个人架了一个站，这个站有站长，站长把他权力分给版主，版主再分给小版主，然后每个版这个设定自己的规则等等。那最后是有机器的那个人，就是站长说了算这样子。那但是一旦你有 Web 之后，突然就不一样了，会变成是说，哎，你在你的网站上面写几段，可是你的第二段是。像是引用别人的，第三段根本已经连出去了的这样子一种非常非常 democratic、非常民主化的一种关系。那所以当时在 web 上面我就发现说，哎，我可以接触到很多第一线的新的，我们说 hackers，但这个 hackers 它不一定是电脑的 hackers，有些人他是语言学的 hacker，有些人他是生物学的 hacker，有些人他是就是各种各样用新的方法做事情的人，都会把他们第一时间的论文或者想法发表在 web 上，那它变成 web 第一批采用的人的一个文化。那后来我就发现说，哎，这些人的研究为什么在课本上都没有看过？因为我发现说，他们的研究要变成课本，其实要10年的时间，他等于是我一下子跳到10年之后的未来那样子的一种感觉。所以我就觉得说，哎，我继续念学校一点意义都没有，所以我后来就没有再去上学，然后就自己创业，然后就是所有的知识都是透过 Web 获得的。那当然，我从 Web 上学了这么多，后来我的工作也大概都是在改进 Web。那所以说，后来就做了很多，可能这边比较宅的朋友才会认得的很多很多 project 哈，从左到右 Perl、Slashdot、Atom、Wikipedia、Freenet、Haskell、POSIX。但至少中间这个，可能各位写作业的时候都会有用过，这样，它是多多少少有产生一些影响。那在这个事实上是 Web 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价值的体现，就是说我们在做维基百科之前，其实已经有过非常多次类似的行动，但其实都没有到达维基百科那么成功。那但没有关系，因为反正我们是开放源嘛，是抛弃掉著作权，所以每一次做失败了没有关系，下一个接力，下一个接力，然后到最后就有一个做出来了。这样子，所以就是一次一次的彼此学习，一次一次的把脑里面想到的东西做到那个阶段，把它做出来。好，然后呢，那刚来的朋友呢，这个再次提醒一下，就是说，这是一个互动式的演讲，所以各位想到什么或想听到什么，可以在一个叫做 slido.com 的网站上面。如果你开手机或者是笔电去那个网站，它会让你输入一个 hashtag，你就打 fish，然后 enter。那这样子的话，你就会掉进一个聊天室。聊天室里面目前只有我一个人。有一个比较宅的朋友出现了。然后那所以这个你不管想到什么的，都可以匿名的或者具名的这个提供出来这样子。好，然后
那在各位 set up 的时候，我继续讲一下好了。就是说，我最近一年多合作的一位朋友叫吕家华，待会也会提到一些我们一起做的事情。他有一句话，我觉得讲得很好。他就是说，在每一个技术者的背后，都不只是有技术而已，在每一个技术的背后，都有 inform 那个技术的价值。也就是说，那个技术他想要追求什么新的价值，他想要保留什么值得保留的价值。好比像说永续发展，它就是一个值得保留的价值。好比像说人跟人之间的沟通，或人跟人之间怎么样彼此这个更信任等等，那是我们值得去追求的价值。那所以这次的九个题目里面，我刚刚在这个 expert 的帮助之下，终于看懂了最后的三个题目。本来大家只看懂其中六个，都在我看起来其实都是有这种。已经是以整个人类社会，或是超过人类社会，是整个地球作为关怀的一些价值，那在背后驱动我们发展这些，不管是人工智慧，或者是语音辨识、影像辨识，或者是 machine learning，所有这些技术，它后面其实是为了这个价值存在的，不是只是为了这个技术存在的。好，然后呢，对。那这边呢，有一位这个我很喜欢的作家，叫做张大春。现在应该还有人听过，好，OK。张大春他非常喜欢玩 Facebook，他是台湾 Facebook 的重度用户。然后在2013年，就是临时政府刚开始的时候，他在 Facebook 上面整天就是 po 关于政治的，或者是关于李白的，当时他是他的这个关注的重点。他关于李白的这个就可能只有20个人按赞，但是关于政治的有时候就是上千赞这样子，非常多人转发。好，那我觉得他写李白写的比较好，这是个人意见嘛。那 anyway，那但我是觉得是说，这个他这么多的去使用 Facebook 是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因为他是作家，他非常会写字，所以他在 Facebook 上很有传染力。那所以呢，当时就是 Wired。跟这边的 Buzz Orange 合作去访问他，是说，哎，这个张大作家，你这个这么喜欢玩脸书啊，然后又这么关心政治，你觉得说脸书会不会改变人这个参与政治的方法，参与公民参与的方法？然后呢，张大春当时就说不会，他只会让大家觉得自己参与了。那也就是说，你按个赞嘛，他随便 po 一个文章，其实就是万人按赞都有的嘛。那可是他如果是 call 大家这个几月几号到哪里出现，可能只有一人到场。然后这样子的几次之后呢，他就觉得是说啊，其实上脸书上大家都是很懒惰，就是说你按个赞只要1秒钟，然后 share 一下只要5秒钟，然后你发个 comment 只要十秒钟，最多1分钟吧。你只要花超过1分钟，你就去忙别的了。你根本滑手机的时候，根本不会有时间去真的去关心政治或者关心公民参与。所以他就是有一个就是1分钟定律这样子。那所以说，张大春说，我还是想不出来一个这个真正他这个确实的能够造成实际影响，要人又懒又可以参加的这样一种东西。那所以，如果用一句话来讲，临时政府 GDV，就是我们一直在想办法做出一些让人可以又懒又可以参加的事情。那我们举一个很实际的例子，这个是一个东西叫做 CAPTCHA，CAPTCHA 是一种很古老的方式来，告诉一个网站说你是人类还是机器人。那这个是2013年或2014年比较流行的一个方式，就是它让你辨识一些数字啊，可能有一些变形或一些扭曲，那你就是要打0990924嘛，然后来这个。说我不是一个机器人，那这套现在在2016年已经没有人用了，因为机器人做这个现在做的比人好了，所以说你要判断一个人是不是机器人，你可能用别的方式。但在当年2013年、2014年，这个 machine learning 还没有做的那么前面的时候呢，这个还能够判断人是不是机器人。那所以呢，大家其实，在那2年其实都很习惯这种东西。所以说，当临时政府 call 大家来帮忙填入图片中的数字、文字或日期按 enter 的时候，其实呢，大家都很愿意，而且很容易，你只要花5秒钟嘛。就可以做这件事，可这个东西是什么呢？0990924是什么呢？它是监察院里面的政治献金，它是每一个立委在竞选的时候，每个议员在竞选的时候，他跟谁说了多少钱，他花了多少钱，花到哪里去的 record 的，就是每一笔的逐笔的记录。那这个记录呢，在当时只有监察院里面自己有这个数位的记录。然后在那个调阅办法里面，它就是说，任何人可以走进监察院，所以你如果不住台北，你就很可怜，你要先飞到台北，然后走进监察院，然后呢，在它里面用它的印表机印出这个这样子一份记录，盖了浮水印。那可是呢，你拿这样一份 A4 的纸，到底能做什么呢？其实不能做什么事情，你只能按一按计算机，确定监察院那个加总，没有加错。当然，除此之外，你也不能做什么别的事。也就是说，只有监察院才能做监察，然后我们都不能做监察，我们只能帮他们加数字。那所以说呢，当时呢，当然也有立委提案，
就是说，那我们修改这个查阅办法，因为当时这个是在影印机的时代定的嘛，大家不知道有这个 big data 有这些东西，这个不算 big 啊 small data 这些东西。那所以说呢，没有想到，没有照顾到这个的需求。那但是呢，每次在立法院排案的时候呢，修改这个的案呢，都被排到最后一案，然后每一个会期呢都不会真的去审，因为你如果想说，如果把立委的所有的竞选的现金的资料都公开的话，全台湾的会受这个利益相关者，会受利益的就是所有人，不利益的就是立委本人。对不对？他的利益相关者里面不利益的就是立委本人嘛，没有别人了。所以说这个就难怪他们每次排案都排到这个最后一案。希望这一届会期这个能够有所改变。然后呢，但是在当时，因为是这样子一种锁在监察院里的纸本资料的情况，所以呢就有一个国宝级的一个白目叫做冯光远。那好，那他是这个 pH 值可能比张大春又再低了很多，可能已经掉到负的一个作家。然后呢，那这位这个国宝级的白目呢，他就想到了一个办法，说他叫做太阳与北风。那他什么叫太阳与北风呢？就是我们一方面用很太阳、很阳光、很宅的方式，这个刚刚在聊天室里有朋友说比较阳光宅的方式，我们继续在立法院提案。但我们一方面也用北风的办法。什么是北风的办法？就是我们自己走进监察院，自己把它全部公民不服从把它印出来，印了之后扫描之后呢，把它打成Excel， 打成 Excel 之后呢，上传到云端平台，然后让大家来做分析、做检核。那如果这个你比较了解冯光远，你可能理解到说，他抛出一个主意之后，他其实不期待他成功的，就是说这是痴人说梦什么，但是他就把它写下来，有点像写梦话。那但是呢 ，G0V 的一个特性就是说呢，你每次开玩笑都会有人当真，然后就会有人真的去把它做出来。所以说有人看到冯光远这个想法之后呢，就有一群我们叫做行动者，一群运动者，他们叫做核四五六，就是每个礼拜聚会关于这个核能能源议题的一些朋友，他们跟立法院监察有什么关系？没有任何关系，对不对？那他们跟这个冯光远之前有什么交情呢？好像也还好。那但是呢，他就觉得说这件事值得做，所以他们就派人就真的进去，真的印出来，然后拿出来是这样。好，那跟他们 JPEG 档都上传了，都上传到了 Google Drive， 然后我也试着打。我就发现说这个超累的，打这样一页大概五分钟就过去了，而且还不能保证它的品质这样子。然后所以说我们后来就想说，那我们就用一种GDB 里面大家很习惯的做法，就是我们把它众包出去，我们把它 crowdsource 出去，交给大家一起来做。那这个在GDB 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术语叫做分身乏术，对，已经有人接得出来了。好，对，那意思就是说这个我自己不能分身嘛，但是我至少能够做一件事情，就是当时 Ronnie 王把它切成一小格一小格的豆腐，然后呢就是把这些豆腐抛出去，然后希望每一个都有至少三个人看过，里面至少两个人他辨识出来是一样的，那这样子我们就比较能够知道说，哎，这个东西真的是政治现金。然后呢接下来呢又有一个朋友接手，因为反正我们每一步都抛弃著作权嘛，就有另外一个朋友接手，他就用一个叫做游戏化的方式。现在游戏化这个字其实已经夯了三年了吧，有没有？那但是呢其实讲穿了呢不止一文钱，它就是你要有一个进度条，你要告诉他你现在在哪里，还剩多少，你要告诉他有多少人一起玩，就这样，你知道有这三个元素。然后只要有这三个元素，不管你做的事情再没有意义，这个大家都会这个拼了命不睡觉把它做完这样子。如果有玩过 Farmville 啊或 Candy Crush 啊或什么水族箱啊，应该知道我在讲什么。那然后所以意思就是说，连这种最没有意义的事情你都可以透过游戏化的方式让别人做，何况是这种救国的事情呢？所以说在当时我们 Call to Action 丢出来的时候，大家看到那个进度条那往下一直跑到满，就是不睡觉都要把它做好。所以那就有很多设计师来跳坑，然后就这个画出了很漂亮的你今天监察院了没等等的这些文案把它撒出去。然后在24小时之内，我们第一批就是核四五六朋友们拿出来的30万笔资料，就9700多个人然后参加，每一个都三个人看过，一瞬间就变成了结构化的资料。然后呢这个就是我们叫做宅立文字辨识，就 同样是 OCR， 但是让阿宅 来做，就 Otaku Character Recognition。那宅立文字辨识 是非常强大的，就是当你拿到这个结构化资料之后呢，你就可以把它做成这种让人很容易看的这种集合的一种方法。我们有针对特定委员的意思，但是针对特定委员呢，我们可以看到他的收入、他的支出，哪些是个人，哪些是盈利事业。你可以把它跟他的法条修正案、投票记录、附带提案，如果他是议员的话，他工程补助款，他工程补助款后面是哪些公司，公司后面是哪些公司，所有这些东西其实都有具体 VA 专案在做，然后我们就有专案把它全部在网站上面串起来，你就可以知道说哪些委员是
看钱投票那些委员是这个自己比较有自己的主张这样子，那这委员没有任何问题，所以我才拿他当做这个例子，特此声明。然后这个呢，在就是2014年底的那一次投票里面，这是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多县市的市徽，就是各地的朋友们自己去搜集，那他们的议员，他们如果是连任的话，他们之前的投票记录、他们的财产申报记录、政治现金全部都揭露出来。那这样子就是让很多朋友说，哎，我的选区有22个就是参选人，但是我看了你们的资料之后，我只要2个人选一个，所以他对于就是让大家投比较有意义的票是有一些帮助的。那当然我们也可以看到说，某些委员像丁守中委员、吴玉生委员、费鸿泰委员比较需要他们政党的挹注，可能他们选举上面比较艰困这样子。然后那在民进党里面可能是管碧玲委员、林佳龙委员花了比较多钱。那当然中间有一个很有趣的严清标委员，他可能不太需要他的政党的捐赠，他自己就相当的有钱这样所以那所以我们就可以做出一些很有趣的量化跟质化的分析。那当然这个并不是只是用在政治上，完全一样的科技就是把它切成豆腐的这个动作也做在之前，就是大概1年前吧，尼泊尔有一次很大的地震。那当时在地震的时候很重要的就是在前3天之内能不能够把物资送过去。那就有一个就是开放街图，这次的题目里面也有题目特别指定开放街图哈，当做一个就是跨国性的，大家像维基百科一样，但是一起做地图的这样一个专案。那当时人道主义的这个开放街图的这个 team HOT 就发起了一个概念，就是说大家一起来帮尼泊尔画地图，每个人领一小块。那你没有画过地图没有关系，有人可以教你，有人可以帮你 review。但是呢，在你画地图的时候，你只需要标哪个是路段，然后哪些是建筑物，这样子就可以了。那所以我们也是使用 Hackfolder 的这套共用书签的系统，帮HOT 就是做了一个全世界的人大家怎么参与的 portal， 然后也写了教学文件等等。所以说呢，在前24小时里面，大家就是分别把地震之前的路段跟建筑物标出来，在第24到第48小时，就是拿地震之后的图资的新的卫星云图，把它拿过来，然后看地震之后哪些道路断了，哪些建筑物垮了，哪些地方本来没有建筑物，现在突然难民聚集在那边的这个资讯，把它揭露出来。那到了第3天，等到就是红十字会跟联合国真的开到的时候，他们手上就有一个比 Google Map、比就是 Bing Maps 这些更加详细，而且是最及时，而且是那些Google Street Car 开不到的那些偏远路段，全部都有做 mapping 的这样一个地图，让他们知道物资在第一时间应该怎么分配，这样子。那所以其实上是可以键盘救人的，并不是做不到。那这2000人里面，大概有200多人是台湾过去的土客，这样子。所以其实就是说，你其实没有办法真的飞到尼泊尔，也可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尽自己的一份心力。所以我们刚才就是看到 G0B 它运作的方式，其实它并不是一伙人，它是大概讲起来是3伙完全不同的人。就是说一群是我们叫做公民媒体，或者现在叫自媒体，就是不管是张大春也好，或者是冯光远也好，或者后来郝明义也好，他们都是就是自己很会写文章。那人很会写文章是一回事，他们呢可能就比较不 hands on， 就自己提的主意自己可能没有那个时间去做完，或有时候写一些根本不觉得会被完成，然后如果过了1-2年还是没有人这个做他们主意，那个 pH 值就会再往下掉，这样子的一个很奇妙的心理状况。那 G0B 等于提供了一个场所，让平常关心社会运动者要有时间而且有热情，能够发现到这些 civic media 提出来一些好主意，然后把它转换成 hands on 的实际的，好比方走进监察院去印东西的这个行为。那但是呢，一般的社会运动者们通常有一个困难，就是他们不相信陌生人。当时这个很多社会运动者就是在投入这个计划的时候，第一个问的问题就是说，那如果跟我们不对眼的团体来打捣乱怎么办，对不对？那好比像若是和456和那种留言终结者，如果来这个乱填资料怎么办？那在河中都是科学理性的阿宅们，应该是不会这个做任何破坏事情。我觉得和456朋友可能多虑了。但是呢，就是说你要相信陌生人是需要学习的。那所以我们这些做开放源码的人，做自由软体的人，就是要说服他们说，你其实透过一点点的 review， 一点点的机器学习，你就可以相信陌生人，你就可以让版主花的时间比来捣乱的人的花的时间少。那这样子的话，想要来破坏来乱的人，他就去别的地方，比较有成就感嘛。那何必来这种，就是事实上是在做事情的地方呢？所以我们就花了很多时间设计这个空间，让来参加的人，就是做建设性是比较容易的。你做破坏性，你要花比较多时间，而且影响不到那么多人。那所以这是我们主要做的事情。那
但是这些自媒体的朋友以及这些社会运动者就是教我们怎么样关心这个社会，因为我们其实平常真的比较宅，比较不关心这个社会，所以在就是过了两三年下来，就慢慢慢慢这三组人就彼此之间彼此接近。所以具体来讲是怎么接近呢？那其实我们也是办黑客松，跟就是这次的黑客松一样。那通常呢，就是在我讲到这一页的时候呢，很多朋友就是会开始说，为什么都是在拍食物？因为我们所有的还有小提琴啊，不能忽略小提琴，但绝大部分都是食物。你如果看剧里面黑客松的照片，几乎全部都是在拍食物。然后那这个是有道理的，因为居林里本身是没有，我们是不留现金的，我们是两年一个比较大的聚会才需要就是募款这些。那但是通常这种每个月或每两个月一次的100人到500人的黑客松这种东西，我们募到的钱其实在下一次就会全部花掉，然后而且是全部花在食物上把它花掉，所以就是每一次都会这个看到更好吃的东西出现。然后呢，因为一个月之后啊，你参加完黑客松，你可能有什么专案不记得了，听过什么演讲不记得了，可如果食物超好吃，你一定会记得，而且会记得下个月再来还有好吃的可以吃。那反过来，如果食物很难吃，你也会记得，所以那就说不要去居民黑客松，他们食物很烂，什么之类的。所以后来我们在经过这个详细的这个大数据分析之后，我们发现食物是最重要的一环，所以后来所有的经费都花在食物上，所以。居民黑客松就是一堆人来，然后就保证有好吃的可以吃。那进来的时候呢，就是每个人会看到一些贴纸。其实我今天进来也看到了很多贴纸，大部分是微软提供的。那但是呢，我们的贴纸呢的用法是说，你平常关心什么？好比像说，你如果是关心农业，或者说你关心能源，或者是你关心科学，好了，那或者说你关心人权呢，这是你关心的事嘛？那也有你擅长的事情，好比说你擅长写字。你擅长语言，你擅长医药，那或者是说呢，你是比较会写程式的，那就是你会擅长写 Python、写 PHP、写 CSS 前端，或你很擅长写红宝石当然要5倍，好，之类的这样子一种概念。那所以就是每个人拿自己擅长的以及自己关心的东西的贴纸，然后贴在肩膀上。那这个东西要做什么呢？刚刚马上有位朋友 call in 说这个今天的中午便当剩很多。那今天中午便当剩很多，我觉得有一部分是包装的，包装相关的事情。那确实是，后来我们也发现说，我们订再好吃的东西也需要一点 packaging， 所以也许这个部分也是黑客松可以 focus 的一个部分，就是大家可以提一些主意，说下一次黑客松的食物怎么 present 这样。然后食物吃不完，通常都是吃不了兜着走，就是都是大家就是在黑客松结束的时候分头带回家。那这也是一条路。那所以其实这也是今天的午餐可以处理的方法，这样子就大家分一分。那另外的一个很大的贴纸就是梅花鹿，就是你是第一次来的。那你如果来过很多次，你会拿一个黑熊。那这种很像大地游戏的设计，它是要干嘛呢？好，它就是为了我们每一次在办黑客松的时候，其实都是我们是用一种叫做 unconference 的方法来办。什么叫做 unconference 呢？就是不是会议哈，就是每一个要做什么是由来的人决定的。所以说我们的黑客松比较没有结构，我们的结构就是一上来大概10点的时候，可能每次会有20组人。然后上来像我这样子用简报，但每一组只有3分钟的时间，也就是说呢，把传统的黑客松简报是最后做，我们拿到最前面来做。然后做的就是说我心里有一个想法，然后我这个想法呢，好比像说我要做一个立院国会直播的网站，我要把它叫国会无双。好比像说这个，我觉得有一些立委不是人，我要做一个个案委运动，把他们这个 recall 回来，然后请大家签那个罢免的东西。好比像我要做政治现金视觉化等等，以上都是真实案例。那所以就是在居林 V 就会听到很多就是在社会。流行之前的这些最初步的这些想法，那他们就会过来提。那提的时候呢，就会说：“可是我只有一个梦想嘛，我没有办法一个人完成，所以我要未来要做这件事，他们要开放政治现金，我势必是要一个懂前端的，那一个懂资料处理或者是文字处理的，一个懂影像的，然后可能要一个懂法律的，然后还要一个人是公关要帮忙写稿，是像这样。那像这样子，他开出这种我们叫组队打怪，就是。”他的队伍缺几个补几个坦什么之类的，再把它这样子列出来。列出来之后呢，就20组的 present 完，然后大家就会玩大风吹。所以说你一眼就可以看到说，哎，那个角落那个 team， 他说他需要两个设计师，已经满了。那我如果是设计师，我就会往别的方向走。所以就是让就是在场的100多人，他可以比较动态的配置他的人力资源到需要的坑里面去，专案里面去。那
当然，当时就会有很多梅花鹿，就是待在当地，然后就不知道要去哪里。然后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些黑熊走过来，然后就循循善诱的说：“哎，你平常关心什么啊？你在忙什么啊？来跟我一起散步吧，走一走。”然后走一走的时候，你就掉到坑里了，就是说你就会被带到比较适合你的那个专案去这样子。所以这一整套操作叫做 Open Space Technology。那这个是有专门的书的，所以我就不多讲。那个就是我们已经操作得很熟的一套方法。那它的目的就是希望每一个人能够自己找到适合自己掉的坑哈。那为什么我们把它叫做坑，而不把它叫做专案呢？因为很多提专案的人，其实你不管把它叫做专案经理、专案这个领导、专案发起人，什么都很怪。因为像冯光远那样子，他是提了一个主意就跑了，他根本不会有时间来管这个坑。所以说，我们就说他挖了坑就闪人了，所以他也并不是有什么特别的地位。你要做什么也不需要问他同意。那同样的，你如果今天黑客松填了一个坑，你也不一定要把它填满，事实上是不可能的。那重点只是说把那个形状填好，然后让下一个人能够知道说，哎，我下一铲要从哪边继续填起，这是一个永续的一个概念。那所以在 hack 完一整天之后 present 的时候，通常大家都会说，哎，那我这个主意我还没有做完嘛，所以我就约着大家，好比说每个礼拜五聚会，或者在线上哪一个 channel 聚会或怎么样，我们继续把它做完，下次黑客松的时候来 present 给大家看。所以是一个你会从这个坑去认识很多小型的黑客松，那也有法律松啊、设计松啊、蒙点松啊这种松，那你在这些松里面又会再认识更多人。那这种人就会跟你有相同的关注的事情嘛，所以你们又会再参加更多专案，然后又参加更多活动，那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网络，就是说一个 GNV 的社群，它其实并不是任何成型的东西，它就是一群人周而复始的，然后这3年来用这样的方式在做事情。那这里面呢，我觉得跟台湾文化差得最远的一个地方，就是不怕丢脸的这件事情。我们花了非常多时间来说服大家，来 demo 给大家，来示范给大家看说，丢脸是一件好事，不要怕丢脸。这个真的很困难，在台湾这个文化。举例来讲，在第零次黑客松，当时我还没有参加，那他们都是阿宅嘛，所以一定是从第零次开始数。就是说，在第零次黑客松的时候呢，他们就是用 A2，就是有点像那个海报那样子，然后印了一个 GNV 的 logo。那这个 logo 它有一个特性，就是你要比它丑很困难。就是你如果在场，不管是设计师也好，或者是程序员也好，或任何专业的人也好，你要设计出比它丑的 logo，你需要花很多的时间，可能要花1个小时才能够比它丑。要比它丑真的不容易。好，就是超丑的一个 logo 就挂在那边，然后他们真的不怕丢脸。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呢？是因为他们相信一个讲法叫做 worse is better。这个是计算机科学里面非常流行的一个讲法，就是说一个东西烂，就表示它会流行。好比像说呢，JavaScript 是一个超烂的语言。那但是呢，因为那个做的人 Brendan Eich 他不怕丢脸，他就把它发行出来，他根本只花了5天就把它写出来，对不对？就把它丢给全世界，然后就说我就知道烂嘛，那你们来编嘛，这样。然后呢，别人就会愿意帮他做出更好的修正，然后到现在它变成国语了，就是你不能不懂 JavaScript，它就是新的 Assembly 这样子，所以就是非常非常流行。那这个东西我就把它翻译成叫做"劣迹是夯"，就是说，你一开始烂没有关系，那但是你只要不怕丢脸把它抛出来，然后让所有人能够改做，到最后它就会变成很流行的东西。所以呢，我们拿 GNV 的 logo 来当例子，就是当时那2位阿宅，这个不怕丢脸的丢出，而且还有 JPEG 的那个 artifact，这不是我加上去的哦，它本来就是这样子，就是它本来就有那个 JPEG 那种压缩率太高的时候会变形的那种状况，所以丑到一个不是刻意做出来，但是超丑。好，那所以呢，当时呢就有一个设计师，他本来是想要做一些比较有意义的专案的，但是呢，他坐在台下看着那么丑的 logo，他就感到浑身发软，他没有办法做别的事情，他有种麻痹的感觉，就像一张图惹怒设计师。然后呢，那他就坐在那边，他就说他一整天，他如果画不出更好的 logo，他就不用做别的事情。后来他真的就只画了，他一整天就只画了一个比较好的 logo，他也没有做别的事情。所以说，他那一天黑客松的产出就是这个 logo。那这个 logo 其实也就是，它当然好很多啦，你刚刚讲了，比左边丑不容易嘛，就是有点像你一言我一语又可以投票的这种感觉，所以是真的是一个比较好的 logo，而且也挑了比较正常的标准字，不是像 Word Art 那种压缩成扁扁的那种标准字哈。那但是呢，这个 logo 同样的，他也承认说，哎，其实是有一些问题的，但他也抛弃著作权。这个问题是什么呢？是你用手机，你用小的荧幕看的时候，中间那个字会被认成 Q。就是说，它本来意思是一个零嘛，可是你字太小的时候会变成 Q，因为那个红点不明显。所以我为了这个，要去注册 GQV.台湾，然后把这个不小心这个逛错的人导到正确的位置来，这样。然后呢，但没有关系啊，大家都不怕丢脸啊，所以就把这个东西丢出来，然后大家就继续修改。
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哎，后来才慢慢有这个很漂亮的 logo。而且如果你只有在手机上面看的话，你可以只看中间这个方块，哎，它这个零还是有辨识度的。那所以这个后面的想法其实非常的简单，就是说你只要抛弃著作权，你只要不怕丢脸，你到最后就是会有人把你的东西改得越来越好。那这个撇画是在居林币来讲是非常有意义的，是因为我们一开始做的很多专案，好比说立法院，大家都知道立法院的网站是 ly.gov.tw 嘛，立院嘛，就是台湾立法院。那很多新创的网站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别人记不得你们的网址，这个是我们所有人都碰到的问题。所以呢，临时政府的立法院的网址呢，就是你打立法院的网址，然后呢做一个零的转移，你把 O 改成零，然后按 Enter， 你就会调进临时政府的立法院。所以说你就不用特别去记临时政府的立法院的网址，因为它就是跟台湾的立法院是一样的网址，只是 O 改成零而已。好，所以因为有了这个 domain， 所以后面就可以做很多事情。好比方说，大家可能有看过的那个气象局的那个，就是空气污染的那个，就是 env.g0v.tw， 然后中央政府总预算就是 budget.g0v.tw， 反正就是不管是什么东西，我们觉得 gov 应该要有的 g0v 就可以自己先做一个出来，这样子。所以是一个，这个就是一个 hack， 就是一个用创造性的方法去解决一个本来很难解决的问题，就是怎么让人记住你的网址的这个问题。那接下来的时间，我想说，就分享我自己实际2013年加入 GLV 之后做的第一个案子，叫做萌点。那萌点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是因为我们一开始的字典的资料呢，是从教育部那边来的。那教育部的缩写是 Ministry of Education， 所以其实就本来的意思是教育部的字典 MOE。那 MOE 在日文刚好是萌的意思嘛。那在中文萌也是就是发芽，然后创生，然后也有老百姓就是市民的意思，所以其实很适合这样一部字典。那这部字典就是有非常非常多人在用，这些数字都蛮旧了，现在一个月大概1000万人次，实际上是还算蛮大的一个网站这样子。然后他一开始也不是我挖的坑，挖坑的叫做叶萍。叶萍他是台湾的一个 Coast Cup 很多届的一个总招，在台湾的开源运动上面是投入了非常多心力。那他本来是台大好像教物理的教授吧，后来被 Google 挖角去做 Google 的云端运算中心，然后后来就跑去矽谷了。那他搬去矽谷的时候呢，他就是为了小孩的教育嘛，那所以他就希望他小孩到了，虽然到了矽谷还是可以学中文。那学中文本来就很困难了，那个你人在矽谷学中文当然就更困难。那我们自己当年在学中文的时候都是用教育部的所谓重编国语词典的这个网站，我记得还没有网站，只有 Gopher， 1993年的时候我就已经是在用这个网站。可是呢，这个网站呢有一个特点，就是你用 iPhone 是打不开的，或者你用 Android 是打不开的，就你要横向卷动，而且大部分 navigation 都会失效，而且你还不能够有 bookmark。 所以为什么呢？是因为这个网站是1996年设计的，它到2016年才更新，也就是说在当时2013年的当时，它是一个网站界的活化石。那这个的意思就是说，他的小孩都不是用电脑啊，都已经滑手机了，根本就没有办法用这个资源。所以叶萍就说，好，我们就把教育部的网站全部都拆出来，我们自己来做一个更好的网站给我的小孩用。那这本字典呢，它是非常有价值，它是1945年商务印书馆的开馆之作，然后几乎所有文言文的相关的东西在里面都有定义，然后呢，而且目前就是等于是以台湾整个国家的力量在维护 的一本字典，所以非常好的内容。可是它的电子版呢，从96年之后呢，到2015年都没有更新。那结论就是说，它你查到一个字，你觉得很棒，你在 LINE 上或者 Facebook 上 share 给朋友，它打不开。那因为当时还没有书签这个概念，书签还没有被发明。然后呢，它当时是 Big 五码，所以里面一些 Big 五码之外的字都是一些土码。那所以像生态的态这个还看得到，但三个龙那个字就一团黑的这样子，所以是非常困难使用。那也不能复制贴上。那当然手机打不开，因为当时还没有智慧型手机。那你如果去看原始码，网站原始码，它会说，在 IE 5.0 以上或 Netscape 4.7 以上才能够打开这样子。这个以上没有意义， Netscape 4.7 以后没有出了。然后那个 IE 也没有意义，现在 IE 也没有出了，现在叫 Edge 了。所以就说这两个浏览器都已经消失的浏览器，所以真的是网站界的活化石。那最糟糕的就是说，当时因为 HTTP 1.1 还没有被发明。所以呢，他们为了 HTTP 1.0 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如果太多人同时连线的话，伺服器会爆掉。所以说呢，他们就说，如果你30分钟不做操作，不管你现在查到哪个字，正在看得很开心，你都会自动被导入到首页。那因为记得是没有 bookmark， 所以你按上页也回不去了，你要重新自己查那个字，这是非常非常
非常苦的一件事情。那而且呢，因为这个东西就约定俗成，变成好像 spec 一样，所以明明后来已经没有这个问题了，大家都已经用 IE5 以后了，那教育部的成语典还有别的网站呢，也都把这个当做好像 feature 一样的保存下来。所以说呢，你只要30分钟不动，他又会说，哎，请按确定回到系统首页，然后呢，你又回不去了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就是教育部做字典的传统，就是他30分钟会把你登出，可是你其实不能登入，所以不是很知道说这样子的设计的目的何在。所以说叶萍当时他就是说，那我们就把这么多烂网站的这个东西全部打掉，全部重练。那他就是一样，就是他开了坑，开了他组队的需求，需要有人下载，需要有人转格式化等等。那所以所有这些在24小时之内都完成了。那完成之后，我们还剩很多24×24的图要辨识嘛，所以这是我们第一次采取众包的方法。那我就开了一个试算表，然后把所有这些图片贴上去，然后请用就是笔画输入法或者是无虾米或大一这种猜字输入法的人来帮忙把这个 Unicode 的这个字打进来，然后我们做一个校对。那用注音输入法的朋友就比较可怜，因为这些我一个字都念不出来，但不到24小时，总之这些字就变成了 Unicode。 那这是我们第一次能够复制贴上，那后来教育部也把这个拿回去变成他们字典的一个材料。那当然大家都可能会很关心，就是说那可是你它上面就是写版权所有，翻译必究，那你们做这种很像当时 Aaron Schwartz 他刚刚才过世，就是自己去下载了很多学术论文啊什么东西这种事情，你们这样真的行吗？虽然是这个40个人一起做，可能分散风险，那但是真的合法吗？这样那我们就说我们觉得是合法的，因为台湾也有合理使用。那所谓合理使用的意思就是说，你只要是非盈利的教育的性质，然后你跟他就是用他的一部分，然后你不主张那么多的著作权，那这样其实你算是可以合理使用。那当然我们用的是全部，所以我们就抛弃掉了全部的著作权，我们就是用 CC0 的方式说，我们其实只是在帮教育部做格式转换的工作，我们其实并不是要盈利，我们也甚至我们的名字都不需要放上去这样子。所以教育部后来是说这是 OK 的。那这边就是可能跟各位做技术或做 web 技术的人比较相关的，就我们萌点他当初设计的时候是有一个想法，就是每一个词都要有一个网址。在以前我们处理资料的时候，常常是资料是一个资料集一个网址，而不是一笔资料一个网址。那这个的差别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你现在 discovery 是非常方便的，资料这个词的网址一定是 moedictw 斜线资料，你不用再去查，不用再去找，你在网址内就可以直接打进去。那另外呢，滑鼠移到任何里面的字或者 click 进去，它就可以去读，这叫 link data，他会去读材料，所以里面出现的什么是社会科学，什么是计算机，什么是事实，反正你只要不懂的，你就一路按下去，它都是用就是联系的资料的方式，链接资料的方式把它显示出来。所以呢，我们当时就有很多朋友，就是在学中文的朋友，很多可能才9岁10岁，哎，就很兴奋，在 Facebook 上面会开始分享萌点的这个他的词条，他刚学到哪个字。他比方说前一阵子，很多人都在分享这个线这个字，对。那他其实就是因为之前没有碰过这种东西，然后突然就下来了，然后所以大家就分享这个字。那但是呢，有人就会开始发现说，哎，我打一些字典里没有的字，他比方说开放资料工作法，字典里没有这个词啊，对不对？那他不会出现404，不会出现这个找不到，他会出现开放的定义、资料的定义、工作坊的定义，然后呢再配一个很漂亮的9宫格的图片，然后呢让人能够一眼就知道说，哎，我正在share什么东西。那这个想法其实是从一个叫做举牌小人 的 app 来的，那就是你打随便什么字它会帮你举牌这样子。可举牌小人在 mobile 上其实看起来字还很小，这个呢是有可能的最大了，这个是就是把字填满了。所以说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发现说，哎，萌点的使用人数突然间到达了50倍之多，而且他们都不是拿来查字典，他们都是拿来配图。因为我们就发现说 Facebook 粉丝页的小编配图 是非常困难的事情，是一门专业。就是说如果你不配图的话，那你碰到的人就很少，你配了图才能碰到大概10倍左右的人，50倍左右的人。更如果配了图跟你的文字就是意思不一样，所谓的图文不符，不是那个很厉害的图文不符，就是如果你的图文不符的话呢，大家就会对你的粉丝页印象会变差。可你如果要找很高品质的图片，不但花时间，而且它可能有著作权，还会被像某些委员一样被批评盗图。所以说呢，这些都是在 Facebook 上面很困难的事情。但是呢，从有了萌点之后，我们就发现有很多粉丝页的小编就直接把今天天气真好或随便什么东西打进萌点里面，然后呢挑一个他们觉得适合的字型，然后呢就直接变成了他的那个 po 文 的配图，非常的方便，小编就再也不需要找图了。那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所以我们 就一瞬间变成就是一个月就是700万、800万、1000万人次的这样的用户。那一旦你有这么多用户的时候，你就可以
要他们来做事。像现在的萌点的网页的右上角就有一个来帮忙校对的一个啄木鸟的一个图案、啊、来校对。我们每一次要挑错字要校对要把一本纸本的字典变成数位字典的时候，我们就是用刚刚政治献金的那种方式，然后呢请大家在看字典的时候捐出一点点时间来，然后帮我们去做。那现在在做的这一本是阿美语英语字典，那上一本是阿美语法语字典。你也不需要会阿美语，你也不需要会法语，你只要看得懂这一行字，然后把这些就是文字打进去，然后按送出就好了。然后底下一样有一个进度条，让你知道说，哎，目前破关的进度到哪里。那同样的，就是一本这么厚的这个阿美语方语音的词典，同样的53个小时，在大家的众包之下，哎，瞬间就变出来了。所以呢，你现在不但可以在 App Store 上面下载这个阿美语的词典，你现在甚至可以在 Line 或者 Facebook 上面加阿美语萌点当朋友，然后就有部落的朋友可以应用这样子的方式，他在用 Line 传一个阿美语的词，他就可以得到中文翻译。那他传一个中文词，他可以得到可能的阿美语的翻译。讲，所以在部落教学上面，其实就是母语复兴上面是非常非常有用的。的一个工具，那同样也是就是用众包的方式做出来。那再举一个例子是说，第一次就是国教院要大家用众包的方式找错字的时候，他们有一个啄木鸟的活动，所以我们当时就想说，我们本来已经给每一个词一个网址了，我们现在可以给每一个错字一个网址。可是怎么找到错字呢？就是如果你有两个词条引用同一个地方来源的出处，甲午战争的时候有一个人写了一首诗，然后呢，这首诗呢在两个词条里都出现，可是两个词条引用的时候差一个字。那这个时候呢，想必有一个是错字嘛，工读生当时 key 的时候 key 错了，人看了就过去了，跟机器会找出它不一样。但是呢，我们可以问所有来萌点的人说，你觉得哪个才是对的，或两个都是对的？然后呢，你可以按一下，然后看一下 Google 说是只有字典在用，还是只有就是别的地方也在用，还只有字典在用。那朋友们就会觉得说，哎，每个错字有个网址，好棒！所以你就可以到 PTT 上，就会看到有人在语文教学版吧分享这个错字，说哈哈 哈, 哈，你看真好笑，脱脸真奇绝，这个洋人已经拍过这部电影了，什么之类的，就是变脸嘛之类的。那所以这个东西就会传播出去，传播出去就会更多人来校正。所以同样的，我们也是18天之内就大概5000多份校正都送回了教育部。那我们萌点的开发方式是很有意识的，不采取合作的方式。以前教育部国教院在编词典的时候，他们都是有所谓的委员会，然后呢决定我们今年要编哪些语言的词典，然后呢委员会又会有任务小组，然后呢再去找这个专家们老师们开会之类之类。我没有看不起专家们的意思，但是呢任务小组有一个特性，就是他的人数呢通常大概5-6个人是最好的，你只要超过这个人呢，效率就开始这样下降，大概到20人的时候就不太能做什么事情了。那它的原因是因为我每一次有一个新的委员进来的时候，他要充分了解其他委员的状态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人类在硬体上面本来就有一个限制，你不能同时维持超过150个，就叫邓巴数嘛，150个人的状态。那但是呢，这是在最极端的状态啊。所以我们在平常的状态，大概到20个人左右，你就已经很难让每个人都充分的发言以及讲话，别人真的都听得懂你讲的意思是什么。那所以这个时候呢，就必定会变成是说，你要分一些小组出去，然后什么科层啊、黑箱啊、什么莫名其妙的东西就会开始出现。不是因为说人类很坏，而是因为说人类有这种硬体的限制。那但是呢，因为网络出现了，所以呢，我们现在在萌点的做法完全不是这样子。我们各做各的。刚刚讲到阿美语去做那个什么 Line 啊、Messenger 啊，那个不是我们谈好的，就是阿美语那边自己就去做的。但如果他们做的不错的话呢，我们就会把它直接 cherry pick 进来。可能之后国语、台语、客家话的萌点也开始会有 Line 跟这个 Messenger 的 bot。那某些呢，可能是自己觉得好玩，那别人不觉得好玩，那也没关系，你就自己玩。那这个是所谓的 Git， 就是分散式版本控制系统的一个逻辑。这张图是之前在占领香港、占领中环的时候的一个漫画家画的。那他当时举的一个例子就是说，因为在香港占领的时候呢，他们以前的社运都是用大会模式，所以通常都不成功。但是呢，刚好呢，他们占领中环那一次，就是因为所有的领导人，包括黄之锋，前一天都被抓了，所以说呢，他们就没有大会可以开。那每个占领区各做各的。那所以说就有一个我忘记九龙还是新界，他们就想出了一个 hack， 就是说我在我的占领区前面呢放一尊关公像，然后呢这样子的话黑白两道都不敢来找占领者的麻烦。那但是因为我们有直播，然后我们有就是把这些概念都传播出去，所以说呢别的占领区就会看到，然后他们就会架一座好像有圣母玛利亚像，然后呢圣玛利亚像就会发现说，哎，他虽然可以挡住警察，可是黑道好像不是很怕玛利亚。那这个我们在那个资讯界叫做 AB testing。
那所以呢，在经过几轮的这样 A/B testing 之后呢，那个占领区的关公就越盖越多，然后玛利亚可能就比较看不到了，所以它是比较像是就是生物界的这样子一种自然的竞合的这样一种状况的开发。这样子的意思是我们大概觉得有一个叫做粗略的共识就可以了。我们大概觉得说，我们希望让小孩学语言更容易这样子。对，有一位朋友 call in 说，这个 LINE 群聊到200人就非常痛苦了。是的，就是那这样，而且就是说，如果你要分群出去的话，就会很容易 LINE 一打开就99+ 或999+ 或什么之类。就是说，它本来就是你即使引入了 ICT 工具，你也需要改变做事的方法，让每一个小的 project 都只有少数人。其实盲点每一个语种的盲点都只有3到5人在做，那3到5人就是可以冲很快。那但是反正有什么好主意，其他人也可以直接拿去用，所以是我们开发一向都是这种方式，就你看什么不顺眼，你就把它 fork，就是分支出去，等到你做出一个好的东西，那上游就会自然把你 merge 进去，那这个是做我们做开源的一个方法。那所以同样的，我们在英国政府说拆政府原地重建嘛，fork the government，那也是一样。叶平当时注册了这个网址，叫做 3DU.TW，他就是想要把教育部 EDU.TW 全部 fork 出来。那但是呢，到了今年，教育部就已经主动的把他们手上所有的国语字典都用创用 CC 的方式，开放出来。所以事实上，在教育部的字典网站更新前，我们都已经先会收到这种结构化资料的 Excel 档。所以就变成是盲点比教育部字典还先更新的这样一种情况，因为教育部主动释出他们的资料。那同样的，当时的台湾的 Open Data Portal，在我们的张善政院长还是科技政委的那个时候呢，这个很久以前了，是一个很荒芜的地方这样子，然后几乎没有什么资料，然后也很难用等等。那但是呢，就是当时也是有很多 GLing 毕业朋友看这个网站不顺眼。所以就自己用 Drupal 架了一套 data.glingv.tw，然后就把我们想要看到的资料集、想要看到的资料的描述、metadata 什么东西、授权所有东西，都自己先在这边 prototype。那可是很有趣的，就是说，哎，过了这2年，突然之间，我们一起做出来的授权，我们一起做出来的 metadata，所有东西都被整并到 data.gov.tw 了。这上面的开发资料授权，干脆就是 GLingV 当时的朋友写的，他直接拷过去，可能修了一点错字，就这样子。所以说，只要 fork 出去是有好主意，我想官方是会愿意这个 merge 的，反正就是省他们的时间嘛，他们也不需要再做额外的事情，因为社群已经帮他们检证了。所以呢，这样子的结果就是说，台湾很多政府的开放资料集本来授权有问题的，本来没有办法那么容易取得的，哎，突然之间都很容易取得了，就变成说去年我们这些最基本的资料集，突然之间在 OKFN 排名就变成了世界第一，甚至超过了地主国这个英国哈。那所以就是说，其实都是社群做的，但是我们只要抛弃著作权，只要不怕别人收割，突然之间它就可以产生一些效果。那 GLingV 最一开始的那一个网站就是Budget GLingV 台湾，它就是把全国的总预算做视觉化。当时是因为有一支广告叫经济动能推升方案，可能有人还记得。一开始就是说经济动能推升方案太复杂了，5分钟没有办法说明，所以说呢，这个讲破嘴不如跑断腿，相信政府做就对了。好，那这是一个非常无脑的一个广告。那但是当时 GLingV 的这个网站出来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就是他们的想法是说，如果政府的想法没有办法让人民知道，可能问题并不是出在人民的程度，而是出在政府的程度。500页的 PDF 谁要看啊？所以他们就是把它做成 充分的视觉化的树状图、泡泡图这些图，让人能够一按进去就可以看到预算怎么编，比起上一年的差额多少，然后你还可以留言，你还可以给 tagging 等等这样子。那所以呢，当然到了2014年底，同样的这批人就帮柯文哲选上了。那所以呢，柯文哲就说，哎，那我们就不如我们把预算提给市议会的时候，我们除了用以前的那种主计处的方式提供之外，我们也用 GLingV 的方式提供，所以就是等于是台北的预算同时出2个版本的资料，那这个版本资料就可以在8.台北看到。那8.台北看到的时候呢，就是直接当初 CEO 高跟科比嘛，然后OPOP 嘛，然后 CA 嘛。他们4个人，因为也是抛弃掉著作权，然后呢，后来呢，Tony Q 在接的时候呢，其实根本不需要问过他们，
然后呢就直接把它改一改，然后变成这个台北市的资料，哎，就上线了。这样，那上线之后呢，哎，台北市民就觉得很有趣，就是说，不但他可以知道说哪一个东西被删掉，哪个东西怎么样，还有人在上面留说，哎，上面有编列预算说要盖某一个体育馆，或者是盖某一个操场什么之类的，可是我就住旁边啊，为什么没有盖呢？这个预算到底放到哪里去了？之类，就是他可以用 Facebook 登录，然后留言。那这个是本来就有的功能，只是说本来留言就大家自己在讨论。那但是在台北市的情况下呢，大家都这个这样讨论大概快一个月，三四个礼拜之后，突然之间就发现说，每个人 PO 的留言，每一个局处都一个一个上来回答，大家都惊呆了，然后都觉得是说，哎，这是一个你不需要去找到你的里长或者议员，然后呢，你就可以直接接触到每个局处的朋友的这样一种直接沟通的管道，等于是 bypass 掉了议会。那所以这个后面的想法其实也是很简单，就是说，政府也好，或者是各个国家也好，做开放资料只是最基本，它跟别人沟通的一个管道，跟人民跟其他国家沟通的一个管道。但是呢，它也有反向的一个用法，就当你把这些资料抛出来之后，他们就变成了 social object。什么叫 social object 呢？就是说每一笔预算、每一个法令、每一个修正案、每一个资料集里面每一笔资料都像萌点一样有一个网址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就着那个网址，你在 Facebook 上分享，在 Line 上分享，然后用各种方式绕着它开始讨论，开始给意见，开始 给各种各样的想法。那这个时候呢，就开放资料就不只是单向的这个 push 出来，它也可以经由这个 social object 收回去，然后让大家更能够去参与后面的这个决策，这样子。所以这是用来突破我们叫做以前资讯不对等的一个方法。因为以前呢，在政府的角度看起来，他们每次要制定法规或者是要通过预算或什么时候，他们其实只要瞧好每一个产业工会的产业链上面的理事长们，其实差不多就可以推政策了。那当然后来又引入环评啊，又引入文资啊，又引入这些单独的委员的制度，可是因为这些委员们其实彼此之间并没有像产业界那样子有很怎么讲，很深刻的横向连接，所以说呢，他们的 agenda 通常是不是就是每个人自己做自己的？那在外面的朋友们可能会抗议，可能会组织，可能会做很多事情，可他们手上拿到的资料跟政府发给这个内部的资料其实是不一样的，很多时候是 lag 了半年，很多时候是根本服贸要通过了才知道这样子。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其实他很难真正做出有价值的建议，然后到最后就会就是比较激烈啊，占领啊什么之类的。那我自己是觉得资讯不对等是最大的问题。那所以现在当然现在大家愿意开放资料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了。那开放资料的方法，开放资料实际怎么样传播到大家眼中的方法，这边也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这个是在2014年3月的时候，我们叫做第零次向日葵数位体验营。那当时呢，就是有一些学生嘛，去占领了立法院。那我们不在内场，我们是在外场，但是当时就是想办法帮他们做直播。其实一开始我带我的就是设备去的时候，我本来只以为会抗议一个晚上，然后大家就回家就解散了，跟以前一样。然后我不知道说这个会待这么久。那当时呢，就是有人进去之后呢，其实就发生了非常多事情。那同样的这一套系统，因为它在资通讯的部分是开放源码的，所以呢后来呢就也做了很多整场输出的事情。那举例来讲，就是说在同一年的九月，香港有发生一次就是雨伞占领中环的，刚刚有讲到这个运动嘛，那也被叫做这个全世界最有礼貌的示威者，也会做资源回收，这样是一个东亚的特色。好，那无论如何呢，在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就看到很多当时在太阳花的时候，三一八的时候用的技术，哎，他们就整套整套拿去用。好比像他们有一个大的投影机，然后你可以透过 Twitter 这个投到这个二层楼高的荧幕上啊，等等这样子。那他们的网站呢，这个也有一个住当地的朋友说，哇，这个 Call for Hong Kong 的网站应该是这个全世界技术上面最先进的一个抗议网站了吧？然后他的朋友就在 Twitter 上面回他说，为什么这个网站看起来跟太阳花一模一样啊？然后 CEO 高就说，对啊，因为他们只是把我们 fork 出去而已，就因为当时这个本来就是 open source 的，所以其实他们 fork 出去改一改，马上就可以用了。那所以这个网站是做什么的呢？诶，它跟尼泊尔那个地震一样啊，它就是一个大家共笔的一个书签嘛，一个 hack folder。那这个共笔里面最重要的部分就是直播、地图、最新消息跟物资请求。那直播的部分呢，当然就是说有很多人提供摄影机，
地图的部分呢，你可以及时看哪些地方有支援点，哪些地方有急救站，哪些地方是警察有来，哪些地方有黑道，这都是及时更新的。然后呢，有确定的新闻，不是谣言，可以在这个时间轴上面去看到。那当然，你也可以同时看四台或九台的直播，然后跟我们现在一样在旁边聊天这样子。那当然对我最有帮助的，我当时在德国，在 Düsseldorf， 我帮他们的时候就是这本试算表。那所以大家一起填试算表，对我们来讲是几乎像是第二天性一样的东西。就是说，你反正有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就开一个试算表，然后每个人管一个 column。像当时是每一个占领区，铜锣湾有两个嘛，然后金钟有六个嘛，然后中环四个，每一个占领区自己去 update 他们的那一行。他们需要什么人力，需要发布什么东西，需要哪些物资，物资太多要往哪里调度，等等等等，全部都是用一张试算表就可以做完的事情。所以像这样子一种 ICT 的介入，它就是透过充分的我们叫 telepresence， 就是说让你虽然人在远端，但是你好像在现场一样的这样子的各种技术，让人能够真正去就是关心发生的事情，而且觉得说，哎，我现在做事情是有用的，因为我现在要是做一点正确的事情，说不定他们下一秒钟的命运就不一样了。当然我们在这个是在318之前十天也已经在就是反核游行的时候已经测过一次。那在318当天，当然我们知道有脱鞋直播嘛，那我们本来在外面就有直播嘛，然后另外一个地方也是 YMAX 的 station 坐过去，然后在那边有直播，所以一下就有三台。那三个实况组呢，当然没有人能够同时看三个频道，所以说呢听三个频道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就是用 hackpad， 然后请大家听三个频道然后打字，然后再用就是我写的一套维护的一套 LeaderCalc 的试算表变成大家一起做的一个书签。所以说呢，大家就发现说，哎，我即使睡一觉我醒来我稍微看一下逐字稿，我就知道前一天发生什么事，还会有人帮忙 highlight。 那有位朋友 call in 是说，是不是直接用 Google 的试算表？确实我们一开始都是用 Google 的试算表，可是碰到这种大事件的时候，你就会看到说，哎，超过200人这个进入维度是 Google 的试算表有这样一种很可爱的特性，所以到最后我们就只好自己加试算表，就连自己的试算表都要自己写这样。所以后来我们碰到这种规模的都是用 EtherCalc， 就是我写的我维护的一个试算表这样子。那所以 EtherCalc 它也是 HackFolder 的后台，所以让大家能够同时去把所有大家需要的资讯，这其实有点像在编报纸，什么放在第一版，什么放在第二版，这样子的去呈现出来。那当然呢，这整个的目的都是为了要让谣言传播的速度不要那么快，要让实况传播的速度比谣言快。但是呢，其实在网络上我们很容易就打赢这个所谓的媒体的心理战，因为一般的主流媒体一天才出刊两次嘛，那但是我们这个是每秒钟都更新，所以大家当然都比较相信 GDNV 这边，而比较不相信主流媒体。在3月20号这个就很清楚了，但在3月22号的时候呢，就发生说，哎，可是在当场就没有那么容易。我们虽然都有直播都有逐字稿，可是你要 check 直播逐字稿的时候你要低头看手机。可是呢，当时就是有人说，哎，里面有人被警察拍肩膀了，大家赶快冲进去救的，这种谣言它传播的速度其实是快过你能够看自己手上的手机的那个速度的。所以说这里面呢，我们就采取了一个我们叫做 reflective space， 就是一个反射空间，就是说不只是要让大家看到有摄影机，还要让大家看到这个摄影机看到什么。所以我们做的方法就是说，我们在旁边的街道上面用一个很困难的帆布，然后架了一台投影机。这边呢就是实际里面的内场的，有一个一分钟可以达到大概快两百字的一个朋友，他就是逐字把他听到的每一句都打在这边。然后呢又拿了这个 intranet 的网路线 CAT6 线去，然后呢直接把内场跟外场接到一个可能只有30ms 的 latency 的一个程度。那意思就是你可以马上几乎像是没有那道墙变透明的一样，直接看到里面发生什么。那你看一眼就可以知道里面在讲什么。而且呢，如果你就是他打字打的人有问题的话呢，你还可以一下子就用直播或别的方式去纠正他。那在这样的情况下，谣言是没有办法传播的，谣言传播的那个载体是没有办法出现的。所以从那个之后，这边就变成一个很和平，后来还被叫做是像是夜市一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说从大概323开始，就有人捐了两层楼高的荧幕啊，里面也有开始有荧幕啊，还放 Kano 啊什么之类的。那总之就是说变成一个大家比较像黑客松一样的空间，比较不像抗议或者示威的一个空间。
那这个目的当然就是说，虽然我不知道有人要翻墙，但是为就像医生是保护他们的身体，那也不只是他们的，警察的所有人的身体，那律师是保护大家的正当程序的权利。那我们觉得是说，我们要保护的是每个人的通讯权。那他们进去之后是没有通讯的能力的，那所以我们就是尽一切的方法，让冲突跟误会透过通讯能够减少。那当然，现在大家都可以比较自由的谈324了，当时都不能讲的。那324的时候呢，当然我们知道说有一群人去重新整员，然后就是同时 EtherCAL 跟 HackPay 也同时被打挂，然后是有系统的攻击这样子。那但是这个线上的很容易修嘛，一小时就修好了。那线下的呢，我们就只能靠直播。那当时行政院进去的时候呢，其实有两侧。然后呢，有一次呢是应该是雨婷吧，她就是自己架了一台 iPad，叫做机动直播嘛。然后我们把所有的这个电池都给她，然后她就在这边看同时浏览人数60K、70K 这样一直往上跑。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呢，我们就发现说，哎，大家都蛮文明的，因为大家都知道6万个人在看，所以有人打破窗户怎么样？可是其实就是有一些言语的挑衅，可是事实上看起来都还 OK 啊。那就是在 PTT 上面就说，哎，看起来还 OK 啊。可是，在同一个时间，另外一边没有牌的地方，就很惨，就是头破血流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们那天就深切的体验到说，就人类有镜头跟没有镜头的时候的这个行为是不一样的。所以在隔天，我们就多加了一个 intervention。那这个东西，它是后来有很多别的国家也看到，然后也拿去用的。就是说，因为台湾的宪法里面。特别有是指613、689，是说你只要跟促进公共事务、监督政府相关的主流媒体有的权利，所有的公民媒体都要有，任何人都可以成为一个记者，也应该要他们主流记者进得去的地方，我们就应该进得去。所以当时也有朋友做了一个网站，你只要上载你的照片，填入你的名字，他就帮你印一张 A4 的记者证，然后你可以贴在你的 iPad 后面或你的这个手机后面。那如果你碰到警察要盘查你的话，你就跟他说扫一下这个 QR code，然后打入这个短网址，你就会看到大法官的解释全文，因为警察可能没有看大法官解释的习惯，所以就可以看一下大法官解释说，我们确实是公民记者。那这个的目的就是要在每一个可能发生冲突的地方预先都有摄影机，然后。确实，从那个时候就没有人，这个很大的冲突也没有人失踪嘛，所以就是让每一个人都成为媒体。所以，等到这个终于就是都和平下来、安静下来，然后大家都在附近的民主院室开始聊天的时候，我们就终于真的能够讨论服贸协定这件事情。所以当时就有一个 TISA 点 G0V 点 PW。当时是好明义挖的坑，那他当然没有自己下来填，萧贤跟很多别的朋友下来填。那这个专案做了8个月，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的专案。它的用起来非常简单，就是你打入你的公司的名字或者你的公司的营业项目，然后他马上就告诉你说，哦，服贸对于你的公司这个中国大陆的人能不能进来，钱能不能进来，你的人能不能进去，钱能不能进去，然后呢还附上 source。那完全中立的一个 inform review，每个人都可以一秒钟就知道说服贸里面跟我的公司有关系的地方是什么，这样你才能真的做讨论嘛。那个这个后面是非常非常复杂的一系列苦工，因为服贸在签的时候两边的那个代码不一样，一边是 map 到 WTO 的，一边是 map 到联合国的。然后呢，你这两个中间的对接代码那个资料呢也很难找到，然后找到之后呢，你还要有就是某一些类别还有彼此重叠的问题等等，所以说做了很多资料爬书的工作才能够让人用起来这么容易。那这也是就是黑客松一个特点，就每次黑客松大家可以把最基础的工作做一些，下一次再做一些呈现的，最后再把它推到所有人的面前这样这个样子。那然后在当时就是我们去帮忙就是架设线路的线路组 CPR。Cable Power Radio，当时也碰到很多占领都会碰到的一个实际的问题。我这边讲每一个都是类似一个 problem statement，就是我们当天碰到这个问题，我们当天的黑客松把它解决哈。那这个问题就是说，当时 G0V 能够佩戴 G0V 这个肩膀上的章，每个人都可以自己印一个啊。我们的 logo 刚刚已经讲了，抛弃著作权了，所以任何人都可以自用家里印一个，然后 G0V 然后贴上去，然后就可以走医疗通道，然后就可以这个到我们的这个帐篷来帮忙。那这是一件好事。但是呢，其实我们在那边真的只是提供就是电力跟网络跟 radio 而已，所以如果不是这样这方面的工程师的话，其实来了也不能帮什么太多的忙。所以这里就出现一个很实际的问题，就是我们怎么知道哪些人是这个很热血的工程师，然后印了臂章，然后就来
报道，哪些呢是来乱的，或者其实是来看热闹，他只是觉得医疗通道走起来比较快。好，那所以一开始就有一些很诡异的这个主义出现，好比像什么身份证啊、学生证啊、自然人凭证啊，什么东西，那个当然是没有用的。那但是呢，就是主义到底要怎么样收敛，对不对？所以当时就开始用 Lumio 这一套线上讨论的系统。那这套线上讨论系统的好处就是你可以提出一个一个的想法，每个想法大家投票，提出自己的同意、反对、保留等等等等。那所有这些系统呢加起来呢，如果好主意出现，每个人可以马上倒戈跳到更好主意去，所以就可以避开我们叫 local minimum 或 local maximum 的这个问题。那所以在当时我记得收敛一整天之后，现在就都可以讲了嘛，就是说你来的时候，那如果有人这个看起来很面生，就是第一次来的话，你就问他二的十六次方是多少，然后他如果可以眼睛不眨一下就答出正确的答案，那他就是真的来帮忙的工程师。那他要是答不出来的话，他可能只是来当观众而已。好，那所以这样就是一个很 practical 的 solution。但是一套，所以这套系统超了嘛？但是如果你有这样子一套系统，它都可以存下来，然后再下就不会变成好像失去焦点的状况。那这个就是所谓的 mediation space， 就是一个我们叫做中介的空间。这个空间它不预设，就像黑客松一样，不预设什么特定的 solution， 不排除特定的人。然后呢，就是任何人进来，不管他是私部门或者公部门或者是公民社会，可以一起讨论，然后一起把它接管做下去，这样子。好，那因为还有一点点时间，是还有很多时间，有没有比较习惯讲话问问题的朋友要讨论什么或者是分享什么的？因为我电脑快没电了，所以我要接一下电源。趁这个时候，有没有人想要发表什么想法？就直接说话就可以了。我可能要借一个插座，插座这个的插座是不是可以打开？记得它是接到这里。对，这前面现在是有模式吗？因为刚刚插座上了。老师的电脑快没电，大家可能比较习惯线上讲话。好，没问题。OK， 好，那有电了就继续吧。我们看一下线上有没有 call in。没有回应呢，那我们就继续吧。那再次提醒大家，线上是可以 call in 的，在 slido.com， 然后 channel 叫做 fish。所以说，其实从很多角度来看，就是在318的时候做出了这套系统。到最后它是一整套很完整的 ICT 的 solution， 不管是在救灾上面还是在抗疫上面还是在占领上面都非常的好用，所以后来也输出了很多次。那这一套系统后来我们用同样的一个想法，然后就拿来做了一个叫做 V 台湾的讨论的平台，那这个是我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的。那 V 台湾这个平台它有一个很有意思的特性，就是说它一开始设计出来是为了要讨论一些我们待会会看到就是跟网络的使用者比较有关的这些法令，看起来非常的专业。然后我在一年前开始 run 这个的时候呢，我对法律几乎是完全不懂，就有点像是我昨天刚知道这个余克松的题目的时候的样子。然后呢，那但是呢，V 台湾的设计的目的就是让专家们或者是这个教授们，他扮演一个协助者的角色，而不是法规制定者的角色。以前呢都是说他们写了就算了，然后就颁布了嘛。那现在是说在颁布前呢，我们要先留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的时间下来，在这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中间，其实这些专家们不能够提出自己的建议，他只能就大家问的问题提出回答，然后是由所有的利害相关的想要参与讨论的人自己慢慢凝聚出关于这个法规的共识来。那其实就有点像这一次这个比赛用 GitHub 的那个 call out 的那个想法，那我觉得这个想法是很好，就在任何的场域都可以使用，但它特别需要是在这种就是政府跟民间沟通的地方使用的原因，是因为其实每一次的公民征询都是失败的比成功的多 ，iVoting 也不例外。那原因是因为我们都会碰到所谓的公民参与的三堵墙，
第一堵墙这个叫做无知之墙。无知之墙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要立一个关于新创公司的法案。那立法的那些教授们可能都没有开过公司。那但是呢，实际在开新创公司的人呢，可能根本不知道有这部法案要通过了。他可能通过很久之后才知道，那这是最大的问题。那但是呢，如果你花足够多的时间去这个抗议，或者是去这个买广告，或者两个都做的话，那当然就会有人知道嘛。那有人知道的话呢，如果你只是开了一个 FB 的留言板，或者是一个 PTT 的什么板，然后来讨论的话呢，就会发现说，哎，一开始的人也许还愿意认真讨论，可是后来的人呢，可能留十个字里面呢，可能九个字还好，可是最后他用了可能人身攻击的一两个字，然后惊叹号。那那接下来回的人呢，其实就不是在回他的意见了，就是在回最后的人身攻击的 那几个字。然后那个就会越来越惊叹号就会越来越多。然后如果是脸书的话，到最后就会出现猫咪图片或表情包。然后到那个时候就不用讨论了，就直接解散算了。这样，那为了要解决这种洗版的来乱的问题，那通常的如果你没有额外的，就是 ICT 资通讯技术辅助的话，我们通常的准则就是说，来乱的人花的时间必须要小编版主要消耗掉相应程度的时间，所以呢，这个就是从版主的角度来看是非常累的一个工作。那但是呢，假设你有足够多的版主，你真的解决了这个问题，最后愿意留下认真讨论，就会发现是说根本讨论不完，因为每一个问题都牵涉到更错综复杂更大系统性的问题。如果你不是先有一个很概括的从上而下的这个了解的话，一个 big picture 的话，其实一点实质讨论的方法都没有。那所以我们举一个非常实际的例子，就是在2014年底，所谓输到只剩总统府的那一次选举之后，突然之间这个江宜桦院长就下台了嘛，然后就换成毛志国院长。那毛志国院长是我不敢说阿宅啊，但至少是一个工程师。那他是所谓这个工程师没有拒绝问题的权利嘛，所以他就觉得是说，哎，要解决某些问题的 solution 可能真的是往外。不是像江宜桦院长觉得说要把人拿到这个政府里面，是说你要往外把某些政府的function外交给外面的社群来做。所以呢，在12月9号的时候，就有四个居零B的朋友被劳动部邀请去喝茶。然后，但是呢，这个喝茶并没有什么不好的意思。他们要问的是很简单，就是说我们知道有很多人是在家工作，但在家工作呢，有各种法令上面的问题，好比像说，你要怎么样认定职业灾害？你要怎么样保证职场安全？你在星巴克工作的话，他雇主要不要来稽核星巴克呢？好比像说女生这个半夜10点之后是不能够工作的，那就是有一个法规嘛。那但是很多时候那时候小孩睡觉，你刚好要工作的时候啊，而且那个法规制定是因为觉得在交通上面可能有些困难，可是你明明在自己家，对不对？所有这些东西，那加班怎么认定等等？那他们通常在制定法规的时候都是开公听会。开通讯会，他们就会请到工会的理事长，以及产业工会的理事长，然后呢，所有相关工会的工会的理事长都请来了，然后呢，大家都同意了。那如果他们底下会员不同意，就是给理事长往下摆平就好了，这是他们很习惯的做法。但是呢，在电传劳动这一点上面呢，他们就踢到了一个铁板，因为电传劳动者是没有工会的。那所以当时他们找了我们四个，都是写程式，我也算是写字啦，做翻译的来。然后就说你们要不要组一个工会啊？你们如果组了工会的话，我们就可以邀你们的理事长来，然后你们负责搞定所有的在家工作的人就好了。然后呢，我们就哈哈大笑，因为在家写程式、在家翻译、在家做音乐、在家做设计是完全不同的样态。我们做在家做这个的人，绝对不敢帮在家做另外一件事情的人说话，这本来就是不合理的。那另外呢，当然劳动部这个各位科长的他们都来了，脑筋动得飞快，就说我们知道在台湾有一些在 Kickstarter 上面的的公司，或者在开曼群岛社的这些公司，他在台湾是没有实体的办公室的。如果他在台湾没有实体的办公室，就表示他的员工一定都是在家工作嘛。所以说，我们只要找到这个无实体办公室工会理事长，或者是这个所有台湾的 Kickstarter 新创公司理事长，这样子，这个我们就可以透过他接触到所有的在家工作者，这样不是一个很好的主意吗？然后呢，这个我们人比较好，这次没有哈哈大笑，我们就苦笑。然后说也没有，因为大部分这种新创公司，他们下个月发出薪水都还是问题，怎么会有钱有闲跟你玩工会？当然是不会有的。那但是就从他们角度来看，如果他们找不到这种理事长，那其实他们做出来的就是他们的脑补嘛，那脑补做出来一定是被骂，说不定还被占领。那如果他们勉强找两三个他们熟的，那一定会被说死相授受。所以，实际上从公部门角度来看，就是无解的一个状态。
所以他们就后来 就放弃，就说那无解，我们这个交出去。所以呢，后来其实是蔡元他放弃掉这个他的那个政委的政委员的身份，等于是部长的身份。他有一天的时间就来去领约黑客松，跟所有人一样拿贴纸，然后跟所有人一样还拍在林祖仪后面上台讲三分钟，说我们想要联络到所有把公司设在开曼群岛或即将设在开曼群岛的公司，我们想问说为什么你们去那边而不在台湾，公司法要做什么修订，你们才愿意留在台湾等等这样子。那如何在网络上面接触到不特定人的这个题目，就是在当时被在黑客松里面被提出来的。所以跟黑客松一样，我们就是花了一整天的时间，十几个人聚在一起在白板前面，然后就写了一套系统。然后写了一套系统之后呢，也跟一般的黑客松一样，我们就是接力开发，开发了大概一个多月之后，哎，就上线了。那上线了之后呢，这个东西它其实是一个一开始是一个讨论版，然后呢，大概有132个利益相关者来揭露他们的利益，就是说我是新创公司呢，还是我是律师呢，还是我是已经在开曼群岛的人呢，等等这样子。那我们这边在问的就是事实的状况，事实的部分。那在接下来就是每一个人对这个东西的感受，就是 reflection 的部分呢，我们是交由一个面对面，因为面对面比较能够看得到大家的感受嘛，那的方式来请所有有提出有建设意见的人在线上或者实际来近端，然后呢跟这个教授们以及各个部会的朋友们坐在一起，然后大家实际上聊说，哎，你对事实的认定以及你个人主观的感受，我们未来如果要调整公司法可以怎么调整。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用一个非常宅的，这个是一个叫做 IETF， 就是所有 Internet 上面电脑跟电脑之间要用什么方式沟通的制定的方式，就是叫做 RFC。 RFC 的意思就是有一群这个玩通讯的协定的人聚在一起，然后说我们觉得现在 HTTP 太烂了，我们要把 HTTP 从 1.1 升级到 2.0， 好比上说，然后呢就会有人这个提出一些想法，然后呢就会有人开始试着把它实作出来。可是这些想法呢永远是领先实作的，所以说其实在 RFC 的这个工作组里面的人呢，可能有些程式设计能力也不一定真的很好。那所以这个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不懂法律那没有关系，我们就把懂法律的人看成 coder。 那我们是什么？我们就是 PM。那 PM 不会 code 是天经地义，所以不是啊PM 不会 coding 是可以接受。所以说呢，这个我们做这些开 working group 的人呢，就是在当时有留言的实际的利益相关者。那我们不会法律是可以接受，但是我们不会法律，我们至少可以写成类似 IFC 的文字啊。这个文字是什么呢？就是说公司法如果要修改，它必须要纳入哪些部分，好比像说要这个有特别股，要能够一股多权，他必须不要哪些部分，好比方说他必须不能排除群众募资，然后他应该要有哪些部分，好比方说他应该能够容许远端开董事会，那他应该没有哪些部分，他可以有哪些部分，可以没有哪些部分等等。所以这些就是很标准的 IFC 的文字嘛。那在我们把 IFC 的这种文字提出来之后，我们就送给会 coding 的人。那这次的 coding 的人就是经济部法规会，因为他们最会 coding 嘛。那所以就是说，那我们现在有一份 spec， 请你把它 code 出来这样子。那但你 code 出来的时候呢，如果有某些部分我们的 spec 可能就是超出计算机的容量或什么之类的，那你要跟我们讲，就是说如果这不是法规可以解决的。那但是后来他们就说，哎，其实你们提的 spec 还不错啊，我们都是翻译得出来的。所以说呢，他们就实际把它翻成了闭锁型公司法这样一部法条。然后呢，这部法条呢是第一部台湾在 GitHub 上面做版本控制的法条。然后呢，你就可以在 GitHub 上面看到每一个法条的 markdown， 而且你甚至还可以看到那个 markdown 那个 code 会都有 comment， 每一行都会有一个立法理由。那个立法理由就会说这个是从 spec 里面的哪一条过来的。那这个 spec 呢，因为我们聚会都有录影逐字稿嘛，所以呢，你又可以追回到说，这是因为当时大家在实体见面的时候谁提出了这个主意，那你就可以追回到说，哦，这是因为当时谁提出了这个事实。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是等等有完整的立法脉络的这样一部法案，有一点像是我们用 GitHub 在写程式，但只是说这个程式 run 它的是一个国家这样子，这样讲吧。好，那所以说，可是这样子做出来的法案，立法院是怎么看的呢？我们就发现说立法院不敢不通过。在当时呢，其实是因为修宪的关系，立法院已经不太能过什么案子了，会期也快要结束了。可是呢，立法院碰到这种案子进来的时候呢，首先就是各大党的党团的助理其实都有参与这个过程，所以说他们党一个法案通常都是说未形成社会共识，可是因为这显然已经形成社会共识，所以没有什么道理挡他，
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说，除非某个立法员发现了额外的事实，不然也没有挡的理由啊，因为你通过它是不会有人抗议的，这是我们都已经讨论好了嘛。所以说呢，哎，瞬间就过了，然后就签署了，就生效了。他现在大家真的就可以开闭锁型公司了。所以我们实际上在做 working group meeting 的时候，我们也是用同样的层次，我们把事实的部分、感受的部分、建议的部分 highlight 出来。然后呢，我们用一个思源黑体的这个开放源码的字形，它有六种不同的粗的程度。所以呢，越多人发表的，它的那个字就用越粗的字体。所以说，我们就可以这样子一个一个过去，一下就可以看到每个人的就是共识以及想法落在哪边。那你要是可以实体过来，就实体过来；你要是不能实体过来，你就在旁边用像 Slido 这种东西这个说话。那这样子说话的时候呢，我们这边讨论20分钟，线上有另外一个主持人，就是嘉华，他会收敛线上这20分钟 的建议，然后我们这20分钟之后就会切换到线上的部分，等于是说你不管能够来还是你在远端，你有一样的发表的时间这样子。有朋友 call in 是说想要有时间分享大陆黑客松的潜力跟趋势，当然我们要首先知道是哪个大陆嘛，这个地球上有很多个大陆。然后OK， 好，我想这个我们在下一个 section 我可以稍微说一些。好，然后呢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因为是采取逐字稿的方法，一开始是 Tony Q 或我或者嘉华或 Peggy 帮忙打字，那我们打字速度大概一分钟都在120-130上下吧，这样子，那就是还算可以。可是我们讲话的速度都是一分钟300字上下，所以其实你只是会漏字的，就是说我没有办法一面讲一面打。那后来我就发现说，我们有两个人一起打的时候，这样子就是我打一句，然后换另外一个人讲说我还想打下一句，这样子是差不多刚刚好可以 capture 住，但是就是很险。如果这个你真的要把逐字留下来的话，你要么要回去听录音，要么就是要三个人一起打字。然后呢，在这种状态底下呢，后来呢，我们就找到了一位这个我们叫速录师。那速录师这个名字实际上是中国大陆政府的一个官方的一个 position， 他们所有的法院都要 hire 这样子 的人，这样子的人他们最低一分钟要打就是300字，最少哦。然后我们找到那位合作的啊，一分钟是400字，一分钟400字的意思就是说我想再快他都每个字一定打得下来。那他用的就是很 特殊的键盘，就是像钢琴键盘一样，左手打一个字，右手打一个字，两手并集打两个字。然后他也是跟钢琴键盘一样，就是说他把 burp murf 就是子音 map 在大拇指上，然后啊呜也在某一个手指上面，所以你就是一只手下去就一定是一个音。然后呢，当你两只手一起下去，表示那是一个双字词。所以就是说，像司法院的追音输入法，很多人达到150最多了吧，这样子。那的原因，他们也是同时 cording 啊，就是一次在键盘上面落手指，可是因为他两只手加在一起才打一个字嘛。那速录法的意思就是说，你左右手各打一个字，所以你就从每分钟150直接 double， 就直接变300，这样子。所以是一个特别适合用来打中文的方法，这样。所以后来我们就跟速录师合作。那就变成是说，我们里面在桥，好比像这个在讨论开放资料，就是所有的台湾的中央政府的开放的系统，它只要系统建制跟最近3年的维护费用加起来不到新台币5000万，它的资料自动开放，没有任何借口可以讲。那这个是也是 V 台湾通过的其中一个案子，就是说它只要不是故宫那种等级的，那种等级可能要另案处理。就我们这种 everyday 的系统，那你就是开放资料，完全没有可以讲的事情，那也是一个很有趣的过程。所以回到就是刚才讲的那个三堵墙，就是说我们一开始是希望每个部会提案的时候都要给一个简报，每一个里面可能比较窄比较专业的字都要给140个字之内的定义。然后呢，我们的版主群呢，事实上是由政务官、事务官、居林币的阿宅们，然后跟司部门的资策会的朋友一起组成的。我们每次去 survey 的时候也是这样子，三方六个人四个人一起这样一起去，那这样子的结果就是说，大家都会觉得说好，这样至少有人听得懂我说的话，之外也比较 fair， 也比较公平，就是我们不会滥用我们版主的权利。然后呢，我们会实体见面开类似公听会，可是我们开公听会的议程完全是由众包来决定。那这个意思也就是说，好比像说，如果政治献金那个案只是大家按好玩的，大家就会乱填啊。可是你说这个是用来监督政府，大家就会很认真。
盲点呢，如果大家只是讨论好玩的，大家就是烂天。可是这个说，哎，这个是要用来改字典的，大家就会很认真。那同样的，如果这个只是对于政府的某个政策，大家随便乱讲，那就是讲好玩的。可是如果说你们现在讲的任何一句话，而且只有你们现在讲的话，才会变成公听会的议程，哎，大家就会讲得很认真，这个是就是事实。那当然，另外就是说，我们作为小编也开发了很多小编专用的自动化工具，我待会会秀一些，但这边会秀其中一个。就我们一开始就是会碰到说一个人进来留言，刚刚有讲嘛，他留了九句话，都是非常的有价值，个人经验分享。可他最后一句话是人身攻击，那这个时候我们作为小编是最困难的。如果是在 Facebook 上，你能够用的工具只有三个，就是说你要嘛回复他，想办法把他导正；你要嘛呢就是把他隐藏掉。要么你就把他所谓的 hell ban 掉， hell ban 就只有他跟他的朋友看得到，但别人都看不到。这样，你的 Facebook 上面小编只有这三个工具可以用。那你对于这种，你用哪一个工具都不对，这是很惨的一个状况。那所以说呢，我们后来就研发出了一套新的方法。那这个方法 Facebook 好像是不能用的，我们只能在就是我们是用 Discourse 啦，然后后来众人用的是 Discuss， 在这种系统才有的。我们发展出来的方法是很简单。我们直接去编辑他的留言，我们把那句话拿掉，然后拿掉之后呢，马上发一封站内信给他，说你进来的时候有答应说我们有行为守则，里面有不能人身攻击，你这句话公务员是阻碍国家发展的元凶，是人身攻击，这个不可以，那所以我就帮你删掉了，删掉，但是我们很感谢你另外那九句话，而且呢，我们帮你 tag 了这个经济部，那经济部已经答应，任何部会上逼台湾都要答应说这任何 tag 他的东西，他七天之内都一定要回答。那所以说呢，他们就会觉得说，哎，这个从经济部的角度来看啊，网友都好温和、好理性、好文明哦。对，那是因为不温和、不理性、不文明已经被编辑掉了。然后从网友角度来看，他慢慢就学到说，哦，只有他提出有建设性的问题或意见，那个他才能够跟部会有双向的交流。那所以其实他学一次两次，其实也学会了。那这也不算言论管制，因为你如果时间太多去按版本控制，你是可以看到本来的那些惊叹号的。那但是大概没有什么人时间太多，所以一来的时候就是看到比较文明的讨论这样子。好，那所以在这个设计原则底下，我们就做出来的就还不错啊。就是说，为了避免就是说大家说我们是一群用网络的人决定其他人的命运哈，我们就说上这个平台的一定都是以网络使用者作为主要利益相关者。好，比如说群众募资，你一定是在网络上嘛，你不可能在别的地方群众募资，那个叫标会，那个也不是我们处理的，对不对？所以说只有这种案子我们才接。那法务部一直想要我们做同性婚姻 的案子，还有通奸处罪化的这两个大案子，我们都一直不接，因为我们说除非你可以证明说这些行为样态都只发生在网络上，哈哈，那不然的话这个我们 是没有办法说我们在网上讨论出来的共识是能够代表所有人的共识。那当然他必须要不预设立场，然后至少讨论个三十天，所以这是最基本的想法。那所以我们的 NPM 还蛮高的，就是大概85%左右，大家都蛮愿意推荐给他们的朋友使用。那这张太窄了，所以我就直接跳过，但是大概的意思就是说里面这个用的都是免费的，或至少 open source 或至少是免费 的基础工具。那有些是本来是不是开放源码的，那我被我们一直 push 到开放源码，这个也是有。然后呢，那有的是本来只开放源码后端的，那这次5月14、15他来台湾说要 push 他把前端也开放这种东西，这样子。那所以这些东西搭建起来，同样的也是像318那套系统一样，是可以输出的一套就是迅速凝聚共识的这样一种系统。好，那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呢，这边也有一位朋友 call in， 我们处理一下 call in 好了，请问坊间一堆黑客松如何判断是否有帮助？很多到最后不了了之。好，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我想我觉得能够匿名提问的那个平台的好处就是大家可以提出一些比较有趣的问题。我想是这样子啦，就是说黑客松所谓的不了了之，不了了之它其实只有一个原因，就是别人不了解你做了什么东西。如果你做的东西你充分的讲说他当初是要解决什么问题，你做到哪一步，好比方说这边我记得这边的文案是说你三天下来能够做 80% 就很厉害了，可是我看这次的题目你能够做8%你就很厉害了开玩笑说80%对，那但是重点是说那个8%要
我还可以多写几个零，要写的这个很详细，让人知道说你已经解决部分是什么，然后接下来的千分之992是什么。那在这个状态底下，别人在接关的时候才接得下去嘛？那不然的话，他只看到扣答，然后你又不在他旁边去解释这三天发生了什么事情，那就不聊啊。那不聊，当然不了了之啊，这是一定会发生的事情嘛。那所以其实一个黑客松的专案，它之所以能不能被 pick up 下来？好比像说，像 G0B 最早那个预算统视觉化，它其实根本没有得什么名次，它就是佳作而已，好像第五名吧，什么之类的。那所以奖金也没有很多，可是它变成是那一场雅虎黑客松里面唯一延续下来，直到今天台北市政府都还在用的，像五个县市政府都还在用的。那原因就是因为，其实当时他们用了 Open Spending 的那一套的时候 ，Open Spending 这个社群，他已经把他目前的限制跟他做到哪里写得非常的清楚，然后呢，就是高嘉良、吴泰辉他们 OPOPCA 他们在做的时候呢，又把他们在往前做的哪一步，比如那些跑跑图，都写得很清楚，包含 demo 啊、影片啊、简报啊，所有这些东西 ，readme 啊，所以呢，后来 Tony Q 在接的时候呢，他几乎不花什么力气，他大部分的力气都是在学这个 live script， 然后以及把这个之前已经。怎么讲？两年之前的 Node.js 跟现在 Node.js 其实是两套完全不同的东西来习惯。那其实他只是做了一个 porting 的工作，就是把活化石带到现代。想一想，真的 Web 真的是很那个，两年半就是活化石，然后带到现代来，然后呢他就跑起来了。所以说，重点就是说你每一步很清楚的踩下去，那个脚印很清楚，然后让人能够了解那个东西，不管是等半年、等一年、等多久，就是一定会有人接下去，这是一定会发生的事情。好，那另外就是刚刚没有讲的，就是大陆的中国大陆的黑客松潜力趋势或者社会民主参与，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题目，可以写一篇论文。那但是我先大概讲一下我看到的了。我其实十年多前有去过中国大陆，有去过北京，二十年前也去过，但这十年来我都是在远端了解，因为尤其是这个。习近平上来之后，进去之后的那个网络自由，实际上是缩限很多的。他很懂这方面的操作。那所以其实我后来像很多杭州那边也有很多地方邀请我去演讲。那我第一个问题就是说，请问你们有没有那个全向投影的设备？如果有那个全向投影的设备，我就不用去了，我就可以直接去。然后他们这个全向投影，然后我在台北找一个有绿幕的地方，我就等于就去给演讲，是比较自由的状况。然后但后来就发现说，其实对他们硬体设备不是问题，对他们主要问题是那个速度不够快。也就是说，你要翻了墙之后开了 VPN 再过来，那个 VR 传输的速率不够高，所以事实上是没有办法做成全向投影的。所以后来我们现在的想法就是预录了，就是我可能预录两个小时，然后用这种360录影，然后用 Photogrammetry 接起来，然后可能几 G 的档案，然后花个一天传到某个中间的位置上，然后他们下载之后在那边试着把它放出来，这样子。所以是算是一个变通的方法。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底下，我是觉得他们有很多的想法，而且也很愿意做各种 civic hacking， 那但是都是卡在他们的法令上。好比像说之前在杭州那一次的黑客松里面，他们有一个题目就叫做可以在杭州做这个吗？然后呢，他们的那个 session 就是放 G0B， 因为我们已经办了无数的黑客松嘛，每一次20题，所以事实上到现在已经三年下来已经20×30600题了。所以他们把600题里面挑了可能十几个他们觉得跟杭州比较有关的，然后把当初提案人那个三分钟的录影都一个一个放出来，然后底下就讨论说我们可不可以在杭州做这个。那其实他们的学生都非常的愿意，而且也都有很多的进度。可是呢，有一些就碰到一些很实际的困难。好比像说我们有很多题目用到 OpenStreetMap， 用到开放截图，那像这边也有嘛，开放截图就等于必备一定有的东西。可是杭州没有开放截图，那杭州地区有几个旅居那边的外国人做了最基本的主要建筑物跟道路的，可是就到这样子，他那个 Street Alley Level 是没有的。为什么呢？因为自行制图是违法的，所以就没有图客社群。你如果公开招募人加入 OpenStreetMap 是违法的，那所以突然之间就有一大区我们的专案在那边就不能做，因为干脆连图纸都没有。那所以在他们那边做的事情其实是要绕非常多的远路，就是说你可能要取得
很多东西你还需要用他们叫什么科学上网嘛，你要科学上网的方式取得很多国外的资料，然后你要用科学这个协作的方式，然后 来跟人协作，那这些都还是不威胁到他们政治体制的，威胁到那当然更不用谈。所以我会觉得是说，就中国大陆它当然现在黑客松也很多，然后制造社群也非常的发达等等，那他们自己那个小警总就是内心自我管言论管制那个状况，我觉得这十年来是有更严重而不是 更好这样子，也不是更自由，所以这就是我目前看到的，但也不一定是正确的，就是 我接触到朋友 的状态。好，那最后二十分钟我们来处理一个很有趣的一个 case。 这个是 V 台湾就是第一次使用自动版主系统 Police。 V 台湾我们之前处理的是二案十三案，我们中间版主小编都是人啊，人来做，然后呢 有的还好，可有的来乱的人比较多，或有的讨论品质可能需要带领的时候非常非常花时间，有时候可能是三个 four time 左右的那种时间，我们都是志工啊，所以就觉得说这样撑不下去这样。那然后后来呢就刚好发生有一个台湾的 conference 叫做 JSDC， 可能这边有朋友有听过。然后呢 JSDC 呢就在前几年呢有发生有要不要邀中国大陆的奇虎360安全卫士这个开发者来台湾演讲的这个事件，然后呢就有社群就分裂成两派，一派是说他只是来分享技术嘛，他开发这个恶意软件这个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他只是来分享 JavaScript 技术。那另外一派是说，可是你让他的公司名称露出，就是有点像是在为恶意软体宣传的那种态度。那因为两边都有很能打的，就是鱼仓在一边 Tony Q 在一边，所以说这个 在 Facebook 上就洗版了，然后就讨论品质非常非常的差，然后几乎整个社群就有一种要分裂的感觉这样。那所以在当时呢就有一个叫高嘉阳的，就是他这个引进了一个叫做 Police 的系统。那 Police 这个系统非常的妙，他就是把大家的意见能够用视觉化的方式一下子就呈现出来，然后大家在呈现出来的时候，大家可以一下子就可以看到彼此的意见在哪里。那这个呢就是为什么我要用 iPad， 是因为这个如果 不 demo 是完全不知道在讲什么的。所以举例来说有一大堆 police 嘛，所以我们随便挑一个，有点像是筛筛子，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食安危机还好而已，跳过。再看一个好了。这是什么？哦，这个是死刑哎。好，所以好比方说，在之前这个随机杀人的时候，高嘉阳就开了一个 police， 他就是很擅长在这种社会重大争议事件发生的时候开 police。然后呢，当你看到 police 的时候呢，你这边就是说，有一个也是匿名的可以提的想法或者感觉，好比方这个人他说，不管赞不赞成伤害或格杀加害者，都不应该把这个权利或责任交给政府，意思是要动私刑嘛？那我如果就是说他有这样子一个想法，然后你可以同意他或你可以不同意他，你如果同意他或不同意他，那你的位置就开始移动，你可以看到我开始往右一点点，我认为不假释的终身监禁可以取代死刑，我如果同意，我要往左边，我要往右边一点点，随机杀人发生跟死刑没有关系，犯罪率会下降，随便了，我就乱按。好，那再总之呢，就是说随着你同意或不同意，你在人群之间 会移动，然后你可以看到你的朋友们，可能你们从来没有坐下来讨论这件事情，那你可以看到他们的立场站在哪里，那这个就是透过机器学习的方法去自动把人的意见做分组，然后呢做 dimensional reduction， 就是说把这些分组的人最能够判断他们比较偏激的primary factor 最 divisive factor 变成 x 轴， secondary factor 变成 y 轴，所以你40个问题 yes or no 就是一个40维空间嘛，你就可以 dimensional reduction 变成一个二维空间，然后一下就可以看到 the cluster。 所以像这个形状是比较好的，就是说你看到他们其实重叠还蛮多的，有些人像我们的博强只要再走一步就到左边了，所以就是说他是比较能够对话的一个状态。所以右边的人主要觉得死刑不能解决随机杀人的问题，其实左边的人大部分也都同意这件事情，但是有一小部分不同意，觉得死刑可以解决随机杀人的问题。左边的人呢觉得是说我认为死刑不绝对，但是现在台湾不能够废死，所以他们是民意的多数，占了 60%。 可是呢如果你仔细去看 的理由的话呢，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就是说我无法
100%相信司法。所以我们看到左右两边举出来的理由都是我不能相信司法，只是一边是说我不相信司法，所以他未来可能被放出来，以及我不相信司法，所以他可能杀掉不该杀的人，这两个差别而已。所以你如果下去问的话，其实比一般的问卷你能够拿到的资讯会多很多。那另外就是说，虽然看起来可能彼此不同意的两组人都有完全可以同意的事情，好像我们平常就要讨论这件事，不是只有重大案件的时候才发生，灾后重建才是重点，然后随机杀人事件不是因为推动会主死刑的人害的什么之类的，就是说这些东西是大家 都可以同意的。所以引进这套系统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说请每个人在发表言论的时候，对别人的言论投票的时候，有一个机器人，一个 AI 在帮忙做分组、做分类、做归类、做争点整理，做哪些是有价值的评论附上来给大家看，哪些是大家都看略过所以显然是无价值的评论呈下去不让大家看到，哪些是大家有共识但是大家没有共识的，这些之前我们用手动做的事情等于现在等于是让机器人来做。那这当然是非常省力，因为我只要把题目设定好，然后我花个3-4个星期再回来收割，我就知道这个社会共识长什么样子，所以是非常 scalable 的一个解决方法。那为什么当时 V 台湾要采取这样子一个题目呢？是因为我们要解决的不是关于台湾的法治的，我们要解决的是一个很有趣的公司叫做 Uber。我希望在场的人都应该都知道 Uber 是什么吧。太好，我不用解释 Uber。Uber 是它只是碰巧是一家公司，但它事实上是一种心灵的病毒，也就是说它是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是说我车子空着没事，我就可以载人，载人就可以收钱，就这样子。那它只是刚好是一个 App， 所以我们还可以有人在后面，这个我们可以请他来台湾谈，但它几乎已经不太需要来跟台湾谈了。它其实 App 只要下载就可以 run 了嘛。那对于一个主权国家来讲，你能够对 Uber 做的事情是非常有限的，就像版主对于莱恩的人来讲，这个你能做的是非常有限的。也就是说像比方在法国，他们把 Uber 的办公室整个抄掉，整个关掉，断水断电没有用啊，他每天车子继续跑啊，因为他的 data center 根本不在法国嘛。所以说其实对于各地来讲，某些城市他已经开放了，某些城市是不开放的，有些国家干脆都是不开放的。那有些地方像在法国跟台湾是比较贵的那种是合法的，比较便宜的那种是非法的，这样子 的一个状态。然后这应该可以了解吧。然后呢，那在我们这个处理 Uber 的时候呢，我们就碰到一个状况，就是说有人问说一半红一半绿的圈圈，那可能是刚好在旁边有两个城市了，其实就是说它叠在一起了，它理论上是以城市为单位。好，那这个是维基百科，所以如果它画起来有问题的话，欢迎按编辑可以修改。好，那在这边讲的就是说从 Uber 的角度来看，他不需要坐下来跟政府谈，他反正就是继续营运。那所以你怎么样解决这种心灵的病毒，你如何让病毒愿意坐下来跟你谈？那他解决的方式就是说所有这个病毒的载体都必须要能够免疫。这个讲得很玄啊，可是一点都不玄。这个病毒的载体是什么？就是司机啊，就是你要有足够多的司机相信这件事情，这个 app 才能存在嘛，这个是天经地义的事情。那如果会觉得这是一件好主意，这是一个好生意，这是一个什么东西，表示说这对这个司机 是有怎么讲，有引诱的能力的 allure， 而且他还有散播的能力，他可能会推荐别的司机嘛。那你要怎么样让一个感觉上是一个好主意的东西，再仔细想想之后觉得不是那么好呢？就是要让人，这个就是快思慢想那本书里面，就是坐下来然后好好讨论这件事情，就做 deliberation。 就是说一旦你坐下来好好讨论一件事情之后，其实对于这件事情的那种情绪性的或者引诱性的诱之以明诱之以利的这些东西，对你在那件事情上就不生效了。这个是就是让人免疫于特定议题的那种非常sensational 的呼唤的一种唯一的方法。所以我们就说好，那我们现在就希望全台北的司机都坐下来用 police 让我们知道你们的想法、你们的感觉，然后你们的共识会变成所有人坐下来谈的理由。那 Uber 他可以选择出席，他也可以选择不出席，但是无论如何，我们就是把全台北司机的实际的状况凝聚成一个共识，作为我们制定 Uber 的法律的基础。那这个时候呢， Uber 就不敢不来了，因为如果他不来，通常我们只要开这种会议，不来的那一方都会被塞最多的工作跟责任，这个在任何组织里都是适用的。那所以呢，他一定要来，而且一定要表示说他们有充分考量到司机的意见。所以在这个中间，其实在
联络所有的司机的过程中，我们也发现说，在各部会的角度都不一样。好比像说交通部，它能够联络到各地的这个交通局，交通局可以联络到实际共乘的社群以及某些白牌车。但是呢，经济部呢，也觉得自己也是主管部会，它可以联络到比较多的这种大型的车队。那这些大型的车队还有计程车同业工会，它可以选择加入不加入嘛。然后呢，可是事实上财政部呢也有话说，财政部要决定要不要为 Uber 抽税，怎么征税，只是说他们的分析的话不会上媒体，他们也觉得很闷。但无论如何，就是这三个部会对 Uber 有不同的看法。那这个一般来讲，我们所谓 One Government One Voice， 我们在外面是看不到的。那就是因为有一台这个东西，所以我们说每个部会都不需要完整的解决这个问题，你只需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你们如果有一个能够采取的法规上面的材料，我们要问司机们的共识，那一个是什么？以及如果你有一个讯息想问司机们，那一个问题是什么？所以这三个部会加在一起就设定了六个题目，然后这六个题目呢，就丢出来，以及三个关于这个司机本身身份的题目，让司机们讨论。那同样的也是用手机就可以滑的这种方式，然后 Uber 的 LINE 群组、 Uber X 的 LINE 群组、台湾大车队各车队的 LINE 群组，然后什么都是同时接到这个网址，然后当然都是 Open Data。所以在一开始的第一个星期，我们就马上就看到分裂成两个群组。第一个群组呢占 45%， 他们的共同意见是这样子的：既然交通部已经回绝了 Uber 的行政法院裁决，我觉得台北市政府还不把这家公司断水断电，就是台北市政府失职。那第二群组的人的 54% 的意见是说，我只要不赶时间，就算我面前有很多计程车，我还是拿起手机叫 Uber。好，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是南辕北辙两组人，我相信是绝对不会有任何重叠的。可是因为我们一开始就说会进入我们讨论的议程的是达到全体司机的 80% 共识，而你如果把这两个数字乘起来，他们都只有 20-30%， 离 80% 还远得很。所以说这些都不够好，他们都必须要说服更多的人才能够进入议程。所以说呢，接下来Group 1就修正了他们的意见，这个就比较高了。好比像说交通部应该要裁罚所有的白牌车，他们针对 Uber 是他们的错了，但是无论如何他们还是有裁罚的权利，这个是一个比较温和的立场，果然就有87%。那这边又提出一个新的想法，就是说传统的计程车必须靠行，而且只能靠一个行，这又不是政府规定的，是一个不成文的规则。 Uber 一进来之后，一个计程车就可以靠三个行了，Lift、滴滴打车什么之类的。那我觉得说这是把工会的力量加强了呢。好，那他抛出了这个意见之后呢，马上 Group 2的人就凝聚了很强的共识，而且不只是这样子，有 2% 的计程车司机看到了这个意见之后就跳船了，就从 Group 1跳到了 Group 2。 那但是呢，即使是这个我们叫做已经是强共识了，你这样乘起来，他 Group 1里面几乎没有人支持，他大概分数大概就是 55% 最多，离 80% 还有一段距离啊，它还是不能够成为我们讨论的议程。所以大家就发现说，你真的必须要提出一些东西是真的所有人不管你站在哪一边都要同意的。这个时候就会有人提出这个很我们叫做很抽象的命题，现在是科技时代了，不管是这个法规还是不管是基础建设都应该与时俱进。天是蓝的，水是湿的，玫瑰是红的，谁会反对呢？没有人反对，所以大家都同意，就是一法。那但这个是有价值的，因为这显示是说大家是有能力同意的，不管你站在哪一边。这个时候就要开始出现一些比较具体的，说具体也没有太具体了，但是总是它的分数会比较高。这个就是各打33大板嘛，就是说这个司机的身份检核很重要，这个乘客的权益也很重要，但是安全是最重要，大家都同意，怎么可能反对呢？但呢，到了第三个星期，就出现了真正有意义的价值性的建议，而且是所有人都能够同意的。那这位是我们的摩兹战神 Mozilla 社群的 Ivan。 然后呢，从 Ivan 的角度来看呢，这个问题呢其实是一个演算法问题。他认为 Uber 呢其实不过就是一套司机可以打乘客五颗星，乘客也可以打司机五颗星的系统，所以只要交通部跟财政部跟经济部把他们的资源凑在一起，让整个计程车产业，你只要是开计程车的就可以免费得到这样子一套打分数的系统，那这样台湾计程车的品质就会跟 Uber 一样好了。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就是说，你只要在台湾开计程车，你就必须要有这样子一套系统。那从 Uber 的角度来看，哇，我就成为台湾第一套合法的计程车行，不为，所以这是双方都可以同意的。
那法规落实上可能有点困难，对，一个很好的建议。但从这个建议出现之后，我们就发现说，哎，他们是这个犯罪，我们不要坐下来跟他们谈，就开始往下掉了。越来越多人觉得是说，好，即使他们犯法，我们还是坐下来跟他们谈。所以到最后，真正超过80%，而且可以翻译成法律文字的，因为时间关系，我就很简单的讲，就是说他要公平，不管是对 Uber、对本台车、对 Ride Sharing 都要公平。他应该要支付的税的税率不应该低于目前在开车的人的税率。你如果是开 Uber X 的话，那你的那个登记证以及你是一台 Uber X 的这个事实，必须要放在你的车窗。你进了车子之后，必须要知道说那个在开车的人是你叫的那一个人。然后呢，为什么我们对于运输可以特别立法呢？因为就像食物跟医药一样，它是有公共性的，它有公共危险、公共安全，所以说呢，定严一点也是很合理的。然后呢，如果你想要免税，但是又享有这个乘客的驾驶险，那也可以啊。那你就是说我每一天就是去上班的那一天那一趟跟回来的那一趟，我载客是可以不收税的，那没有关系。你反正本来就要开这两趟嘛。可你如果每一天开50趟的话，你更不是在上班了。那你就是等于是有营业车的样态，那个时候就是应该要收税。那最后就是说，如果以上都成立，那大家都觉得说，那既有的计程车应该可以这个兼职变成 Uber，既有的 Uber 也应该能够兼职变成计程车，计程车是不是就可以不用骑成黄色的？这样，那所以其实这6个加在一起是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图像，就是说如果真的能这样子的话，显然比现在状况好。那对于这6个里面每一个，我们都找到可以复制贴上的别的国家的法令，所以呢，这就不用再争辩了，就是说大家坐下来，就是说这6个共识大家同意，大家不同意，那同意的话，Uber 当场就会发。不同意的话，那我们就走着瞧，这样子。那所以在这里面的辩论很有趣，就是说车队的人、Uber 的人，就是独立司机总工会的人三个部会，以及这次比赛的另外一位评审翟本桥都出现了。然后出现之后呢，就大家就开始进行实质的共识确认。好比说保险，顾一海就会说：“哎，我们事实上是有保险啊。”然后我就问说：“哎，可是有过几次实际上？”几付呢？因为 Uber 很安全，所以目前都没有。然后那 Ben 就是说，那你是要飞到荷兰吗？还是要飞到西雅图去给付？那个保单到底长什么样子？那他们最后说好了，保单我们会提供这样子。好，那另外就是说，那交通部认定它这个是经营车而不是 carpooling，到底它是在字面上做认定，它到底有没有去做实质调查呢？交通部说没有，我们没有做实质调查，我们愿意修改，这又是一个解决了。然后台湾大车队就是说，其实你只要让我们有些车不用漆成黄色，然后在尖峰时段可以多收钱，或者就额外服务加钱的话，我们愿意用 Uber 那个方式竞争啊，我们是同意这个共识的。大家都以为交通部会 say no，可是交通部 say yes，所以说他们就说好啊，这 OK 啊，这样。然后接下来就是独立计程车行这边是说，其实唯一的是因为他们抽我们20%。抽20%，我们活不下去。如果他们抽2%的话，我们明天就加入了。所以这只是价钱谈不拢的问题，利益不利益充分揭露的一个好处。所以呢，最后6个共识，其实大家同意了接近5个、4个半吧。最后没有同意的那一个是说，Uber 说他们愿意往他们的县市政府缴税，可是呢，缴税是 Uber 自己算，每个月只把那个算好了的税金给县市政府。那蔡玉玲就说。可是这样我怎么知道？我怎么知道那是不是真的？就是说你说你是一家有良心的公司，你报的一定是真的，我怎么知道？我还是要你每一趟，可能不需要到出发的地址跟结束的地址，但至少那趟的长度吧，那趟付了多少钱嘛，以及有哪些人次嘛，这个是最基本的，我们才能够做集合啊，不然的话就是你说了算，这样真的对吗？那可是 Uber 呢并没有答应，所以说目前还是。不是合法的，然后他们仍然继续正在交罚金，当做缴税用。那但是无论如何，至少司机不会彼此之间起冲突抗议，在巴黎那互相烧车的状况，因为大家都知道说，OK，我们目前卡在这里，那他们同意就 OK，他们如果不同意，那现在就是不 OK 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 case 是一个蛮好的一个例子，就是我们透过ICT 可以让本来没有办法取得同意，在任何事都没有办法取得同意的人。在大部分事情上面取得同意，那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叫做议题设定，就是说从很多角度上面看起来，像这是亚太区的 Vicky 啊，Uber 的人，他说我们如果不提供这个详细的就是乘车花了多少钱的缴税记录，我们可以提供很多别的，好比方说我们可以提供即时的交通状况啊，可以让这个什么智慧城市使用啊什么之类的。那但是因为我们一开始就是我们讨论的只有司机们的共识。所以我们就不讨论这一类的题目，那它是可以有聚焦的一个效果。好，
所以在线上这边，有两位朋友口音说，我们这个系统怎么样分类？他如何判定我是赞成或反对死刑？他不判定，他只是看你对哪些案的同意，哪些案不同意，他不做文字的确认。所以说，他其实只知道 primary factor 有哪些，那些是什么，还是要去人去解读。那接下来就是说，如果投票的人数不够多的话，它是不是就不 significant？ 确实是啊，如果只有三个人或五个人的话，或是你投的票只有三票五票，你没有投到七票的话，它其实是不显著的，就是说它是不会显示出来的。但是呢，无论如何，因为有这样子一个例子出现了，就是 Uber 案的例子，让大家知道说，哎，各个部会它可以把先期的意见抛出来，以及民间不管是私部门还是公民社会都可以参加讨论。所以呢，别的地方就开始学了，好比像说 Airbnb， 因为我们当初是由下而上的做了一个统计，问大家觉得说我们需要讨论什么，下一个就是 Airbnb， 我们就发现说，哎，我们这次要用维基百科资料的时候，有人已经帮我们编辑好了耶，这是可能是 Airbnb 的朋友吧，我也不敢多加揣测。然后呢，我们实际在投票的时候呢，分成了三组人，那这三组人呢，人数都非常的多，投票率非常的 significant， 然后宽严不一。可是原因是什么呢？是因为 Airbnb 写了一封信给所有他们台湾的会员，说这个请一定上 V 台湾加入 Polis 的投票，所以我们本来参与度才这样子，然后就一瞬间就这样子。好，所以是对。好，那但是呢，因为台湾其实大部分人是没有用过 Airbnb， 所以没有用过 Airbnb 的人，我觉得我们要列入讨论。所以说以没有用过 Airbnb 的人来讲，他们的共识是这样子。好，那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再 go into it。那重点就是说，大家都觉得说我当 Airbnb 的房东有保障，可是当房客在台湾没有保险、没有保障，那大家应该要解决这个问题，不应该鸵鸟心态等等。然后别的国家是怎么解决的？那很神奇的事情发生了，就是 Airbnb， 香港、韩国，他们创办人都来了嘛。然后呢 ，Polis 秀出一个共识，他们就说，哎，我们做过功课了，我们同意，我们同意会不会有一个人有15个家在 Airbnb 上面，然后照片都长一样这种状况。然后我们同意说，我们在境外的这个旅客住户保险在台湾首先适用，本来在美国之外是没有的什么之类。为什么？因为他们看过这一套 process， 他们知道说如果不做出这样子的态度的话，那就会闹得跟 Uber 一样。所以意思是说，他们真的有这样子的能力去做 promise。然后后来这一位就是应该是 Airbnb 韩国吧，就会后还来说很希望说这一套可以推广在韩国使用，因为他们在别的国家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好不容易说服了某个政府开放他们，然后他们的反对党就上台了，上台之后就全部重来一遍这样子。那他觉得是说这样子一套做出来的东西，不管哪一个政府在台上，他至少是凝聚大家的想法，并没有那么容易推翻这样子。好，所以就是非常感谢所有实际参与于台湾的，我其实只是来讲简报的人而已。那整个目的就是说，不管就是这一次大家想出什么能够帮助地球的方法，都希望是在想这个问题的时候，是我们作为公民社会，或者是微软它也捐了很多设备啊，也捐了很多演算法啊，所有这些东西，那或者是各国的法律法治的调和等等，希望能够同时从这三个方向来想，然后这三个方向它只有在交叠的地方，才真正能够有永续的 solution 出现。而不是说变成只有一方或者两方在自嗨，然后变成是跟另外一方没有办法接轨上。因为我们自己 run 黑客松也好， run open source project 也好，就发现说你实际上要让全球都加入或者都有能够产生实际影响的专案，都必须要同时结合公部门跟私部门跟公民社会，没有这种结合的话，它到最后就会难以为继。那这个是很实际的事情。那所以最后就是说，我们做的一系列方法就是说，你本来可能只有按一个赞的时间，但是呢，你如果有多五秒钟给我们，那你至少可以 share 一些每一个字、每一笔资料集的网址。那如果你多一分钟的时间愿意提出一个问题，我们保证有人回答你。如果你多个十分钟的时间，你可以开始帮忙回答别人的问题。如果你有一小时的时间可以来听我们的线上的讨论跟咨询，以及最后如果你有更多的时间的话，那事实上你可以经由 Polis， 然后经过各种各样的方式实际参与 Agenda Setting， 就是议程制定的这个实际的工作。好，谢谢大家。那有任何实体上面的问题吗？
反正就我想在录影的状况，这个人的状态是会改变的，所以等我们这个收播之后，就是欢迎多聊一些，那就是这样子。好，再次感谢大家。那最后一个我一下子就看一下哈，哇，在时间结束之后马上涌入三个问题，那我还是处理一下好了。第一个是说大巨蛋可不可以用这个解？好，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实不相瞒各位，我五月好像我忘记了七号吧，早上据说要去跟可比介绍 Tobis， 所以说大巨蛋能不能用这个解，我们当天会知道。就是说我之前跟市府的人其实没有接触，所以我不知道说他们对于都发、对于环资、对于文化、对于这些部分，因为我们能够这样子处理 Uber， 是因为跟 Uber 相关的三个部会都非常愿意跟我们这样子互动。那如果跟大巨蛋相关的台北市的局处，只要有一个采取比较保留的态度，这套就真的很难跑起来。所以说一个部分是说他能不能搞定跨局处的事情，那如果可以的话，我觉得 why not， 就是说他可以把议题设定出来啊，掉了，那还给这个民众，我们刚好也停止录音好了。那这是一件事情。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是不是他真正能够反映民意，这也是非常好的问题。台北市能够用智慧手机的人事实上是绝大多数，所以说我们说只要台北市他那个 last mile 的问题解决，不管他是挨家挨户发传单，还是二维条码，还是印在每一个什么悠游卡什么是读卡机上，还是什么之类的，他的只要 last mile 的 push 有做到，那我相信用智慧手机按进来投几个 yes or no， 这个能力大家是还有的。那但即使没有，他们也可以透过0800的方式，或者是透过一些专线，像1999，你可以打电话进去，然后你可以录一段关于这个大巨蛋的你的这个意见嘛，那你就可以透过机器语音转文字，或者是透过很可怜的替代音在那边听的这个方式，把它转写成 police 上面的意见，那这个是很多 last mile 的方式是可以实际去做的。那另外一个就是说 police 是否真的能够用来这个在 official 的 poll， 就是说在实体投票使用，这个很有意思。因为 police 它的目的就是为了要人创造出新的选项，对不对？我们一开始设定了九题，在 Uber 的时候只有一题一直留到最后，就是计程车是否能够加入多个车队，那剩下别的局处关系呢都已经被修改到比较怎么讲，比较精细，就是比较可行，比较能够折中的这种方案去。所以说除非就是我刚刚讲的嘛，这三个部会或局处都愿意接受说经过这一个月的 process 之后，他们本来的立场会被全民松动掉，而且这个松动之后或妥协之后的东西你很难再搬回来，你没有用媒体操作搬回来。那除非他们都愿意等于放掉一些自己的议程设定权，不然的话就很难把它当做官方的东西用。那反过来讲，就是说如果他们愿意放掉自己的一定程度的议程设定权的话，对啊，他很适合拿来当做官方的，就是不管参与式预算或者是意见收集来使用。最后就是说如何决定议题成案的门槛，分成两组人的时候我们是这样做的，像在网络饭酒那个案，我们是80-20分，所以呢我们的门槛就是90。他的想法就是说你要说服这边的全部人以及小众里面至少一半的人，你才能叫做共识嘛，这是一个很 intuitive 的想法。那在 Uber 这边是60-40分嘛，到最后，所以呢我们成案的门槛就是80，就是60的全部跟40的一半这样子。所以在最分裂的状况50-50的时候，成案门槛应该要是75这样子。那至于在三个的时候，你要是把就是最大的那两个加起来是过半的当做 majority， 然后剩下除以一半，还是每一个去乘上 66.6%， 我觉得那个是实际操作的人可以去决定的。那但无论如何，就是我们的intuition， 我们的直觉是这样子。好，那大概就这样子。那其他就很欢迎之后再 follow up。Police 是不是剥夺了资讯鸿沟下牺牲者的话语权？我觉得说你如果不会用 FB， 不会用 LINE， 你现在话语权就已经很惨了、哦、就是说我们采取这套系统到底是不是真的有剥夺呢？这是一个很可以论辩的一个问题。我觉得 Police 它的一个特性是说它很适合你每天把它的状态 snapshot 下来，然后你甚至印成 A2 的 B 报纸，然后你贴在管委会或贴在什么地方，它都是用一种就是转译到纸或者转译到语音，再从语音或纸转译回网路，它是一个比较便利的一个样态。那你如果是用 Facebook 做讨论的话，你把它印成 A2 的纸，你是没有人看得完的。我们在之前GDM业那个有一个数位艺术节的时候，就是我们把实际的那个讨论板变成亚克力板纸板，然后实际的贴文变成贴文，然后所以就是用 Post-it 然后印出来贴，事实上没有人真的能够 follow， 就是说你这样子是很难 follow。 所以我会觉得说
对于议题相对了解但对于资讯进用相对困难的人来讲 Polis 反而是你把它印成纸本的时候让他能够一下子了解的一个方法，所以我觉得是有帮助的。但是 我不觉得说这一定百分之百是一定有利或 有弊啦，但是我觉得它是比目前的讨论版是比较好的这样。但主要还是节省小编工作啦，自从你进 Polis 之后我就比较有空度假了你之前都在整天在那边当小编是非常非常辛苦。好，那就再次谢谢大家，谢谢。